穿越洪荒，我成了一块先天灵石。开局就被后土祖巫收为了弟子，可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师傅拉进密室，亲口告诉他巫妖亮劫即将到来，后土师傅您将身化轮回，永困地府。11位祖巫师长全部陨落，即将战死，整个巫族从此退出洪荒大地。这天，我拉着后土走进了盘古殿。师尊，你可知如今亮劫将至，此番劫难皆因在巫族。后土听到后，顿时吓得花容失色。亮劫之事，本宫知道。如今这天地间的劫气与煞气已越来越浓郁，可我巫族乃盘古遗泽，为何巫族要因劫？我叹了口气，巫族乃盘古精血所化，不修元神，一生战天斗地，不敬天道，不敬鬼神，只尊盘古父神。虽拥有开天功德，可如今天道之下，众生皆为蝼蚁。巫族对这方天地有如此影响，无论是天道还是道祖，谁会允许巫族的存在？如此这般，巫族将万劫不复。后土双目含泪。12祖巫虽无元神，不明天时，但那毕竟是他的种族，他年龄最小，又最受照顾，心里又怎会不难过？李青葵，你老实告诉师尊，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还有我巫族的结局最终如何？师尊，您身化6道轮回，自此后土不复巫，其余11祖巫全部陨落，巫族损失惨重，从此退出洪荒大地。话音刚落，后土身上的轮回法则猛然外溢，仿佛感应到了自己的道。我大声喊道：师尊，还不速速压制！此时时机未到，万不可化轮回！一声断喝，后土清醒过来，收敛心神后如释重负。原来如此，这就是我的道吗？我看着师尊梨花带雨的模样，心中不忍。师尊，大道50，天眼49，顿其一，万物皆有一线生机，巫族也是如此。天道之下没有什么东西是必然。后土眼前一亮，难道你有什么办法改变这些不成？我满脸骄傲地说道：那是当然，经过本天才近1000年的推演，如今已想好破局之法，定可保全巫族，甚至于让师尊更进一步，吾将其命名为至高神话后土计划。后土先是一愣，啥？这几个字怎么连起来就不懂了呢？至高还是神话？这究竟为自己打造了个什么东西？后土娇斥一声，伸出小粉拳，给本宫仔细讲讲，不然可有你好受的。我清了清嗓子，12祖巫乃盘古12精血所化，皆为先天神圣，每人又主修一条法则。师尊，您主修的便是土之大道。土者，大地之基也，成天之变化，地之在物。天地出生之时，便分化阴阳，阴阳初分，又为天地人3道。地者，为万物之根，天为始，地为终，天地化生，周而复始，则为无穷无尽。因而在土之大道中，亦可转化为特殊大道，即轮回。所谓轮回，6道者，即为来生，也为过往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皆在6道之下。若成就轮回大道，一切未来皆可成为过往，一切过往也可重演未来。后土喃喃自语：6道轮回吗？说完，噌的一下站了起来。若真是如此，那我巫族还有救。事不宜迟，本宫赶紧闭关，感悟轮回法则，创造6道轮回。我急忙拦住他：师尊莫急，若仅仅是如此，又何必叫至高神话后土？这只是我计划中的一小部分而已。后土一愣，仅仅一小部分便可奠定成道之基，解救整个巫族，那整个计划该有多恐怖？他此时看我的眼神明显变了。还有什么？赶紧说，你要及死为师吗？师尊别急，我且问你如何看待天道与道祖？后土先是一懵，天道吗？天道管理洪荒大地万事万物，一切秩序皆在天道之下，而道祖于洪荒中传道授业，又为天道代言，皆是造福于洪荒。我听完满脸黑线，得了，又一个被天道忽悠瘸的。不过也对，当今洪荒许多隐秘都被天机遮掩。师尊可知道，洪荒世界中当有天地人3道，三道并驾齐驱，天道执掌万物运行，秩序变化，地道掌管6道轮回，大地灵脉，人道掌管人皇废立，万物教化，当位于同一位格。可如今天道之下，地道和人道不显，由此可见，天道也有私心。若师尊想要借6道轮回截取巫族一线生机，那高高在上的天道和道祖又岂能容得下？只有拥有同等的实力，才拥有同等对话的权利。后土似懂非懂地点了点头，总之就是自己实力太菜，现在身化轮回救不了巫族，自己也会被秒成渣渣。那本宫应该怎么做呢？不知不觉间，师尊已开始征求我的意见。我眉毛一跳，这有何难？如今巫妖2族是天下至强的2大种族，巫族肉身力量强悍，虽比不上盘古大神开辟洪荒世界，但是开辟一些小世界问题不大。而每个世界皆有3000道法为基，只需要在这些世界中深化轮回，增强对轮回法则的感悟，最后在洪荒世界中演化6道轮回，集众多轮回之力一跃，便可为地道之主，与天道并驾齐驱，这才是巫族的一线生机。当然了，当这些全部都做完后，才能够进行后续的计划。后土的脸色瞬间变得呆滞，什么？这还有下一步计划？这都成为地道之主，与天道并驾齐驱了，难道这计划还没有完成？我一脸得意，满脸不屑地点了点头。那是当然，既然是至高神话后土，怎么可能仅仅只是一个地道之主？何为至高？自然是超脱世间万物，凌驾于诸天万界之上，当为一切之源头，一切的初始，一念间便可缔造万物，这才是真正的至高。后土心中巨震，这些话若出自一个玄仙之口，打死他也不信。可偏偏我知晓天道运行，一切听着迷雾幻幻，又合乎常理。这时我一脸神秘地说道：吾族不敬天地鬼神，但唯独供奉盘古大神，难道你们就不想让盘古大神复活？什么复神还可以复活？后土显然被今天的话打击了不知多少次。那是当然，我都说了，轮回既为一切之开始，也为一切之终止，只要召唤出盘古的真灵，爆炸时通过6道轮回将他复活也不是不可能。后土喜极而泣，站了起来，这可真是一个好消息，不行，我要将他告诉兄长。师尊且慢，现在即便是师尊告诉几位师伯，他们也不会相信，不如师尊先演化一方小世界试试看，若是可以再将法门告诉诸位师伯也不迟。后土点了点头，确实，现在告诉兄长们，他们也不相信，我得先试试看。我点了点头，一副孺子可教的样子。后土看到我欠揍的表情，伸出如葱的玉指拽起了我的耳朵，刚才怎么跟你师傅我说话的？是不是皮痒痒了？说了这么一大堆，自己只不过
是个玄仙境界，我都不好意思带你出门，你就在这盘古殿里修炼，不到金仙就别想出去。我脸色瞬间难看了。师尊啊，不带你这样的，卸磨杀驴啊！后土仰起头颅，如同傲娇的天鹅。我是你师傅，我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你有意见？看着师尊威胁的眼神，我自觉地闭上了嘴巴。没意见，谁有意见我跟谁急。收拾了我一顿后，后土心情大好，运转祖屋之力朝虚空划去，空间一阵波动，无数混沌之气涌入，瞬间演化成地水风火，空间开始愈合。后土拿给他机会，一道道灰黄色的大地之力不要钱的砸过去，硬生生将空间撑开。混沌之中，时间空间轮转，阴阳汇聚，五行显化。不知过了多少万年，这方小世界终于稳定下来，生灵渐渐诞生，争斗随之而来，死去的灵魂四处漂泊。后土分出一丝力量进入小世界，按照我所讲的推演轮回法则，设置6道轮回。果真，这方世界里出现了完整的6道轮回，万物万灵生死有序，轮回之力反哺到后土身上，他对法则的领悟又深了一分。后土满脸激动，转头看向我，徒儿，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，这办法真的可行？那是当然，这还仅仅只是一个小世界，若是演化出更多的事情，相信领悟的速度会更快的。话音刚落，我脑海中突然响起一个声音，叮，检测到宿主教导后土领悟轮回法则，系统开启。我差点跳起来，上千亿年了，金手指可算是来了。系统啥也别说了，先来180件先天至宝。叮，本系统不具备此功能，请宿主不要白日做梦。我顿时一脸黑线，没有就没有，新手大礼包总得给一个吧。叮，本系统为万倍返还系统，所有奖励靠宿主努力获得，请宿主停止白日做梦。限时点，我嘴角一抽，这系统绝对不是亲生的，不给先天至宝就罢了，连个大礼包都没有，要你何用？叮，检测到宿主教导后土世界轮回之法，触发万倍返还，奖励宿主6道敕令。注：6道敕令，大道即神通，可修改一切命运因果，重置6道，含轮回之力。我眼前一亮，妥妥的攻击型神通，还能修改命运因果，因缘必备神器。随即识海中涌入一股精纯的能量，如奔腾大海般席卷而来，充斥身体每个角落。我立刻沉入识海，引导这股力量不断游走。时光如梭，数万年过去，一股不朽之力自大道中遁入我的识海，仅仅几个呼吸，气息飙升，玄仙中期，玄仙后期，玄仙巅峰。识海中砰的一声如银瓶炸破，胸中武器金木水火土循环往复，连绵不绝，正是突破金仙之境。数亿年没动静的修为就这么破了，然而力量仍在增长。又不知过了多少年，太乙金仙前期，金仙中期，金仙后期，金仙巅峰。胸中武器萦绕融合，识海顿生无数金光。砰的一声，我的修为正式迈入太乙金仙初期，头顶5色之气汇聚于一身，武器朝元，太乙金仙的标志。我猛地睁开眼睛，一道锐利的光芒自眼中射出，周边涌起的金莲一点点扑落，异象消散，一切回归平静。而我的实力已从玄仙前期硬生生跨了2个大境界，到达太乙金仙前期。后土第一次修炼轮回之法，境界提升后一部分反哺到我身上，才让我短短万年便连跨2个大境界。此时师尊还沉浸在自己的世界中收割轮回之力，几道至强的气息朝盘古殿飞撤而来。后土睁眼一看，正是其他11位祖屋。小妹，刚才你这里传出剧烈的能量波动，发生什么了？难道是妖族的那群畜生打上门来了？你告诉为兄，为兄帮你出气。祝融大咧咧喊道。帝江一脸不耐烦，行了，都闭嘴，让小妹说。后土将我告诉他的事情，包括开辟小世界做的实验，全都说了出来。祖屋们听得一愣一愣的。共工大咧咧的喊道，小妹，你说这玩意儿是李青葵教你的？就他那点修为都不够我塞牙缝，他怎么知道这么多？祝融也点了点头，是啊，小妹，你不会是被那家伙给骗了吧？煮酒阴冷哼一声，你当小妹和你一样傻头傻脑的？这些乍一听确实有点匪夷所思，但却又是有理有据。若是真的对小妹有好处，我们不妨试一下。帝江也点了点头，我也这么认为。既然小妹已经试过没有问题，那不如我们整个巫族一起开辟世界，到那时小妹的实力绝对会增强许多，咱们也不惧妖族的那2个杂毛鸟。后土点了点头，李青葵还说过，等到轮回法则修炼到大成后，便可以借地道之主果位，复活父神。什么？难道你说的都是真的？父神可以复活？所有祖屋激动不已，气息失控，周围空间被撕得粉碎，天空电闪雷鸣，无数星辰陨落，混沌之气携毁天灭地之力席卷而来。太阳星上，帝俊和太一睁开了眼睛，太一满脸不满，巫族的那群莽夫又在整什么幺蛾子？帝俊摇摇头，取出河图洛书测算一番，什么也没算出来。算了，跟我们没什么关系，还是赶紧修炼。在洪荒中，只有实力才是根本。而我这边，祖屋们散发的气息直接将我推了出去，一口逆血喷涌而出。祖屋们看到我狼狈的样子，满脸尴尬，不好意思，刚才太激动了，没收助力。当后土说出复活盘古的办法后，所有祖屋不住的点头。帝江朗声喊道，不管有没有用，我们都要试一下。事关父神，我等都不可大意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巫族收缩力量范围，先不管妖族那些畜生，全部聚集到不周山，合力开辟小世界，供小妹修炼。随后转头看了我一眼，至于李青葵，不如你就留在盘古殿中修炼，此地隔绝天机，有我们巫族护着你，不会出问题的。祝融点了点头，就是，这事要是能成，你就立了大功。只可惜你这身板太弱，不然俺非得和你打一架不可。我眼神抽搐，就我这小身板，一拳下去就神形俱灭了。巫妖2族作为洪荒最强大的2大族系，一举一动牵动整个洪荒。如今妖族还没有后世那样强大，在巫族打击下节节败退。然而所有巫族突然全部退居不周山，洪荒中一众大能完全看不懂。不周山下，女娲皱了皱眉头，奇怪，这些巫族放弃争夺洪荒大地了，怎么全部都撤退了？
怎么全部都撤退了？伏羲摇了摇头，作为妖族皇者，忙得焦头烂额。巫族的操作让他着实看不明白，难道巫族有什么大的动作？不行不行，我得找人监视着。若是真有什么大动作，可就麻烦了。昆仑山上，通天满脸好奇，巫族这是想要干什么？难道不争夺洪荒了？元始天尊一脸不屑，就他们一群不明天时的家伙，还妄自称盘古正宗。老子微微睁开眼睛，天道之下，一切皆为定理。我等还需苦心修行，只有修为强大了才是正理。33重天外，紫霄宫中，红军老祖注意到洪荒变化，掐指一算，天机不明，一切似乎并没有变化。不过在他看来，天道之下皆为蝼蚁，大势已定，小事改动无伤大雅，便闭上了眼睛。很快，所有巫族撤到不周山下，12祖巫站于最前列，身后是刑天、夸父、后羿、九凤等大巫，在后是万亿巫神、小巫、巫兵。12祖巫互看一眼，大声喊道：“天道在上，我巫族乃盘古正宗，有感父神所创洪荒世界本源缺失，现合我全族之力开辟亿万世界，壮大我洪荒本源，万千世界。”现顿时，无数巫族击打虚空，虚空颤动，地水风火涌现，不周山下出现万千小世界。洪荒中一众大能被巫族的举动惊到了，本以为巫族退守不周山是有什么大动作，整个妖族风声鹤唳，可万万没想到，巫族竟然在创造小世界。一些好奇的大能也尝试创造世界，发现虽能提供些许实力，但有限的紧，还不如修炼来得快。妖族这边则手足无措。伏羲得知巫族动作后，立刻通知太阳星中闭关的帝俊和太一，妖族强者集结待命。结果发现巫族在那创造小世界。太一满脸好奇地挠了挠头：“大哥，你知道巫族的这群莽夫在干什么吗？难道仅仅只是为了创造几个小世界？”帝俊摇摇头，白了他一眼：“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”众人将目光看向伏羲，伏羲掐指一算，天机被掩藏，什么异常都没算出来。帝俊略微思忖，不管巫族想要干什么，如今是他们主动推到不周山的，正好他们之前的势力范围出现空缺，咱们趁此机会补上，必然能让妖族的实力上升一个台阶。太一眼前一亮：“大哥说的没错，正是此理，天与不取，反受其害，我妖族必将更加辉煌。”很快，妖族大军倾巢出动，占据洪荒大多数地盘，许多种族被迫加入妖族。一时之间，妖族力量空前强大。祝融的神识看到洪荒中发生的事，满脸愤怒：“这两个杂毛鸟真会钻空子，要是之前非得好好教训他们不可。”帝江意味深长地摇了摇头：“不可鲁莽，如今当务之急是创造小世界，帮助小妹提升实力，其他东西都可以延后。难道你忘了小妹说了什么不成？”祝融虽然不满，还是强行压制了想法，将怒气发泄到周围虚空中。虚空一阵破碎，瞬间又形成了许多世界。红军看到这一幕，一阵懵逼。按照天道的计划，如今正是巫族强大之时。等妖族发现33重天建立天庭，完成天婚，完善周天星斗大阵后，巫妖两族力量才会持平。可现在巫族主动后退，妖族力量不断膨胀，平衡直接被打破了。不过一想到天道之下，没有什么能逃出自己的算计，他便不再理会，闭上了眼睛。盘古殿中，我坐在一块石头上划水，随着巫族开辟的世界越来越多，后土身上的力量越来越玄奥，修为蹭蹭往上涨，其中一部分反哺到我身上，我的修为直接冲到太乙金仙巅峰。数万年弹指一挥间，妖族通过征战实力已极为强大。帝俊和太一又到北海招揽了鲲鹏刃妖师之位，妖族力量空前，相比之下巫族低调多了，除了在不周山下开辟世界，再无其他动作。这天，帝俊、东皇太一、妖师鲲鹏、妖皇伏羲10大妖圣全部聚集在太阳星中。帝俊朗声喊道：“诸位，经过我等这段时间的发展，妖族的力量提升许多，如今巫族的那群家伙全部在不周山下，朕意欲亲率大军将巫族一举歼灭，到那时整个洪荒世界便是我们妖族的了。”众妖一阵激动，本来巫妖两族实力相当，难分胜负，可巫族突然撤退，实力已远不如妖族，计划得到所有高层同意，数万亿妖兵集结待命，浩浩荡荡前往不周山。洪荒中一众大能也被这一幕吸引。自从巫族隐退后，妖族搞得洪荒乌烟瘴气，如今两大巨无霸终于要碰一碰了。不过大多数大能都不看好巫族。昆仑山上，老子看着浩浩荡荡的妖族大军，叹了口气，本身以巫族的实力，倒是可以和妖族不相上下，可如今真是可惜了。通天教主点了点头，相比较之，我更好奇，究竟是什么原因让巫族全部撤退到不周山下？其中定然有大秘密。元始天尊满脸嘲笑，就凭他们一群不修元神，只有蛮力的莽夫，能有什么秘密？我看如今他们也只有任人宰割的份儿。妖族杀入不周山，东皇太一祭出混沌钟，一声钟响，星辰寂灭，空间波动，许多实力弱小的巫兵死伤惨重。共工脸色难看，指着东皇太一怒气冲冲：“你这杂毛鸟，竟然来这找死！”太一冷哼一声：“若是之前我还惧你们3分，如今整个洪荒大地都是我妖族的天下，我又有何惧？”万亿妖兵怒吼，声震洪荒大地，许多大能瑟瑟发抖。这时12祖巫站了出来：“儿郎们，这群扁毛畜生打上门来，我等身为父神后代，自然战天斗地，无所畏惧。儿郎们，随我杀！”无数巫兵怒吼着和妖兵绞杀在一起，巫妖两族万亿兵马大战，波及整个洪荒大地。不周山主战场上，东皇太一手持混沌钟，以一人之力挡住共工、祝融、玄冥、强梁、奢比师5大祖巫，再加上伏羲、帝俊和鲲鹏，顶尖战力斗得旗鼓相当。可妖族这段时间收拢了洪荒大多数种族，数量碾压，巫族肉身虽强，每个士兵却要对抗10几个同等级的妖族，一时吃了不少亏。祝融看着越来越多的巫族儿郎陨落，心中大怒：“你们这两只杂毛鸟欺人太甚，我是不与你们干休！”东皇太一躲在混沌钟后面，一脸得意：“你要是有本事就来啊，先破了我的混沌钟再说吧。”巫族已陷入颓势。
事？洪荒中一众大能无奈叹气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？当初巫族何等强大，却为了些许功德开辟小世界，浪费了夺取洪荒的机会，真是因小失大。帝俊见巫族不敌，心中大喜，怒吼一声：妖族儿郎们，妖族称霸洪荒就在今日！诸位听我号令，布混元河洛大阵。帝俊祭出河图洛书，数以万计的大妖，妖神立刻布阵，无数星辰陨落，直砸巫族阵营，不少巫族儿郎死于非命。祖屋帝将面色阴沉，动用空间之力闯入大阵，想凭一己之力破阵，但河图洛书为阵眼，集亿万妖族之力、星辰之力不要钱的朝他砸过去。帝将喷了口血，神色萎靡。其他祖屋想去支援，却被东皇太一、伏羲等人拦住。帝俊一脸得意：帝将，本帝给你一个机会，你若是愿意率领整个巫族归向我妖族，我便留你一命，还可以让你掌管一方大地，如何？洪荒中一众大能心中震惊。蓬莱仙岛上东王公面色阴沉，本以为巫妖两败俱伤，自己便可渔翁得利，可若巫妖合流，整个洪荒谁是对手？昆仑山、火云洞、灵山、血海，无数势力都在关注此地。帝将怒骂一声：就凭你们这些杂毛鸟，还想让我等臣服？我等不敬天地，不拜鬼神，巫族战天斗地，除了父神，谁也不能让我等屈服。帝俊眼中释放出一丝狠戾，既然尔等冥顽不灵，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帝俊喷出一口精血，河图洛书大放光彩，混元河洛大阵上隐隐出现天道规则，无数力量朝帝江压过去。帝江再喷一口血，眼看快要坚持不住，帝俊心中激动，这还仅仅是混元河洛大阵。伏羲推眼发现河图洛书中还藏着更强大的周天星斗大阵，他抬头悄悄看了一眼混沌中的紫霄宫。混沌中，红军老祖脸色一黑，帝俊的眼神被他捕捉到了，看来妖族的扩张让帝俊飘了。咋的？要和天道碰一碰？碰一碰，红军掐指一算，感觉有些不对劲。妖族虽然扩张厉害，也不至于碾压巫族，不过若真到了不可收拾的地步，再出手解决也不迟。毕竟真正的亮劫还未开始。就在众人都以为帝江快要坚持不住时，不周山下突然飘出阵阵土黄色气息，涌入大阵中，将帝江紧紧包裹。一个眨眼的功夫，帝江便出现在不周山下，身旁站着一名气势非凡的女子，正是师尊后土。其他祖屋看到后土回来，难掩激动。妹子，你可算是回来了，哈哈！杂毛鸟，你们完蛋了！洪荒众人这才意识到，怪不得觉得哪里不对劲，原来是后土不在。帝俊见后土救了帝江，心中惊讶，但很快掩饰过去，不过是多了一个送死的而已，来和不来都是一样。今天本皇就送你们一同上路。帝俊拿出河图洛书，东皇太一祭出混沌钟，两道攻击带着破灭之力轰向后土。后土轻身微动，娇斥一声：放肆！在本宫面前，轮不到你们两个耍威风。整个洪荒大地仿佛有了感应，无数本源之力朝后土凝聚。他伸出一只洁白如玉的手指，虚空中出现阵阵涟漪，河图洛书和混沌钟仿佛遇到了无法抵挡之物，直接被静止在空中。洪荒中一众大能心中大惊：天啊，这还是后土？怎么实力变得这么强，竟然可以独自面对两大妖皇？你说是不是帝俊和东皇太一他们两个划水，在演我们？有可能，有可能，说不定是看上后土了，才手下留情的。洪荒众生议论纷纷，不敢相信眼前一幕，甚至妖族阵营中许多妖将也这么认为。妖皇大人，不用留手，直接灭了这群巫族崽子，整个洪荒大地就是我们妖族的！杀杀！荒大地就是我们妖族的！杀杀杀！万亿妖族齐喝，只有帝俊和东皇太一被憋得脸色通红，他们是真的全力出手，怎么可能怜香惜玉？后土虽然漂亮，但绝不是他们的菜，我们真的没有眼。天道证明。伏羲仿佛感受到了什么，仔细看了看后土，眼神一突，难道这是传说中的法则之力？什么？后土竟然领悟了法则之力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莫非后土闭关就是在突破境界？那他岂不是超越了我们？昆仑山上三清面色尴尬，满脸通红，他们自认为除了红军等几个老不死的，没人是对手，如今被啪啪打脸，他们根本看不透后土此时的修为。我在盘古殿中虽不参战，但外面情况尽收眼底，看到师尊如今的修为，我大叫一声：师傅牛批！666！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后土一直在压制修为，他早已是准圣巅峰，距离混元大罗金仙只有一线之隔，只是不想过早引起天道注意，才迟迟没有突破。伏羲终于意识到后土修为之强，鲲鹏，我们一同出手，后土若是不死，我们妖族就无法称霸。伏羲拿出八卦罗盘，鲲鹏施展北冥之术，无数攻击打在后土身上，然而后土像没事人一样，丝毫未受影响。后土眼神释放出一丝冰冷：我巫族无意与妖族为敌，尔等做什么我不管，但是不要惹到我巫族身上，不然本宫可不管你们究竟是谁，有什么能耐，在我面前都得死。一掌打出，天地之力直接将妖族4大高手推了出去，整个洪荒死一般的寂静。天啊，听到了什么？后土真霸气！后土这话是什么？听到了什么？后土真霸气！后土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难道巫族要退出争夺天地主角？怎么可能？估计这次妖族的脸都要丢光了，看他们凭什么统领洪荒？帝俊和东皇太一面色难看。经过这一战，妖族数万年积攒的威望一朝尽丧。帝俊满心不甘，众妖族儿郎们，听我号令，不周天星斗大阵。伏羲脸色一变，妖皇不可，这个阵法我还没有彻底的推演出来，更重要的是还缺少关键性的东西，若是强行使出这个阵法，恐怕会失控了。帝俊冷哼一声，现在管不了这么多了，若是这仗打得大败，从此我妖族便失去了威望，还怎么称霸洪荒？伏羲暗自叹气，只能按帝俊之意摆出周天星斗大阵。刹那间，整个洪荒天空灰暗，无数破灭之气诞生，3000星辰坠落，雷霆风暴携无尽毁灭之力冲向洪荒。洪荒生灵瑟瑟发抖。天啊，没想到这才是妖族的底牌。
这阵法实在是太恐怖了，难道他们要毁灭洪荒不成？紫霄宫中，红军老祖差点没把自己的胡子揪光。先是后土莫名其妙变得如此强大，一己之力硬刚妖族4大强者，然后妖族使出推演不完善的周天星斗大阵，这玩意儿失控了，毁灭洪荒算谁的？本来巫族创造万千世界给洪荒提供了更多本源，红军还因此实力提升了一些，可还没高兴2天，就捅出这么大的篓子。帝将怒吼一声：难道你们以为我巫族没有拿得出手的阵法不成？诸位兄妹，让他们见识一下我巫族的厉害！12都天神煞大阵起，12组巫站在各自方位，力量融合，混沌之气汇聚于阵法之上，一个虚影像是从远古中走来，散发古朴苍凉的气息。待虚影凝聚，洪荒中一众大能脸色大变，这是盘古大神！我勒个去，这巫族也太逆天了吧！竟然召唤出了盘古大神，惹不起！他们不会把洪荒打碎吧？苍天啊，大地啊，诸位大佬收了神通吧！昆仑山上3清脸色更加阴沉，他们本是盘古元神所化，一直自称盘古正宗，可现在巫族连盘古都能召唤出来，那他们算个球！通天叹了口气，想不到巫族竟然还有如此底牌，真是小看了他们。这是父神，这绝对不可能！父神明明早就已经陨落了。元始天尊满脸不可置信，老子修为最高，很快看出端倪。2弟、3弟莫要慌张，这不是真正的盘古，只是盘古的一道虚影罢了。众人仔细一看，果然只是一道影子，可纵然只是虚影，那毕竟是盘古的虚影。虚影缓缓睁开眼睛，3清立刻感觉元神激动，仿佛发现了令他们畏惧之物。盘古虚影大喝一声：府来！东皇太一、老子、元始天尊3人突然感觉手中至宝有些不听使唤。元始天尊和老子还好，可以凭修为压制太极图和盘古幡的悸动。东皇太一就猛了，周天星斗大阵分阴阳2道，本该太阳星和太阴星各镇一方，可太阴星与他们无关，帝俊只能改阵法，由太一持混沌中镇一方，自己持河图洛书镇另一方。可混沌中不断颤动，仿佛要临阵叛变。太一心中郁闷，喷出精血，动用本源之力强行压制。盘古虚影见斧子没有回归，手中凝出一道开天神斧的虚影，朝周天星斗大阵砸去。帝俊也指挥妖族将大阵运转到极致，推动亿万星辰组成星辰之力，两股至强的力量刚要碰撞，一道紫气突然出现在中间，正是红军老祖。左手乾坤鼎，右手天地棋盘，直接将2大阵法的力量全部抵消。洪荒大能不禁倒吸一口凉气，这2大阵法可以说是洪荒最顶尖的力量，任何一种全力释放都可能对洪荒造成难以估计的破坏，竟被红军不动声色的压制。帝俊心中震惊，本以为周天星斗大阵的力量说不定能镇压天道，如今看来真是想多了。昆仑3清和灵山2位眼前一亮，这就是圣人的力量，果然无可匹敌，圣人之下皆为蝼蚁，果然如此。想通此理，他们不再多想，开始参悟鸿蒙紫气，好早日成圣。红军老祖还没开口，后土便直接说道：道祖，我巫族为了增强洪荒天地本源，全部必居于不周山下，可是妖族狼子野心却向我巫族动手，我们不得已才反抗，还请道祖为我等做主。帝俊、东皇太一等人冷哼一声，不再言语，主要也没什么可说的，他们确实不在理。红军老祖缓缓闭上眼睛，此间之事我已经知晓，如今巫妖2族大战影响巨大，对洪荒破坏严重，所以从现在开始，巫妖2族1年内间不得发生战斗。祝融心中极为不爽，当初巫族被妖族压制的时候，道祖没来，如今我们快要压制住妖族了，偏偏这关键时候来了，他正准备反驳，被帝将拦住。我等谨遵道祖法旨，妖族那边本来就打不过，正好趁机回去苟一波。我妖族谨遵道祖法旨。红军老祖点了点头，消失在洪荒中。巫妖2族各自收拾战死族人的尸骸，那些尸骸都是上等炼器材料，但这时候没人敢动手。刚才那逆天的战斗力，谁上去抢夺都是找死。天空中突然传出一个声音：后土后速来紫霄宫。12组巫心中担忧，生怕红军看出什么对后土不利。后土笑着安慰他们：你们放心，道祖应该没有看出来什么，不然的话就不会这么容易放过我们了。后土离开后，祖巫们急忙跑到盘古殿找我，我看大战已经结束，没什么看头，正躺在石头上睡觉。祝融最先炸了，我说你小子怎么还有心思在这睡觉？你师傅都被道祖带走了，都是你出的那些破主意，行不行？你赶紧说，该怎么解决这事？这时祝九阴仿佛发现了什么，心中一惊，你之前不还是玄仙境界吗？怎么突然间到太乙境仙了？而且好像也快要突破了。祖巫们一愣，洪荒中不缺先天神圣，但修炼再快也不至于一口气上升2、3个大境界，正常巫族至少要1000亿年时间。我打了个哈欠，换了个睡姿，你们放心吧，我所做的谋划，道祖是看不出来的。再说祖是看不出来的。再说了，天道之下大事不变，些许小事改了就改了，你以为道祖会在意？说完又呼呼大睡。祖巫们心中郁闷，但后土的变化全因我而起，根本得罪不了，只能郁闷的离开。等他们走后，我睁开眼睛，心里其实极为担心，道祖不可能打杀后土，毕竟他是未来的地道之主，因果牵扯太大。但如果顺着后土找到我，那可就尴尬了。最近还是老实待在盘古殿里吧。紫霄宫中，后土恭敬行礼，后土拜见道祖。红军老祖点了点头，想不到这么短的时间，你的土之大道竟然进步得这么快，修为也到达了准圣巅峰，难道是有什么奇遇不成？后土深吸一口气，心想果然来了。启禀道祖，最近数百万年的时间，我一直在不周山下修行，通过父神在不周山上留下的威压锤炼自己，之所以拥有了现在的境界，因为上面父神留下的本源只够我一个人提升。大哥说父神造就洪荒天地，所以拥有开天功德，所以我们就想着如果开辟更多的世界，会不会也能获得更多的功德？这样的话使得整个洪荒大地的本源增加，也算是功德一件。我巫族不修元神，只能用此办法回馈父神留下来的世界，还请道祖明鉴。红军老祖听完脸色一黑，该说的你都说完了，让我说个啥？开辟世界确实让洪荒获益不小，他自己也从中受益，不光没有过失，而且有功劳，你让我说啥去？天道
道之下，一切皆为蝼蚁。尔等无论做什么，一定要顺应天道。行了，没你什么事儿了，你且回去吧。后土告退，离开紫霄宫后，后土松了口气，还好提前有准备，不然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应你。后土回来，祖屋们才放下心。当他说出自己只用了土之法则，还没动用轮回法则时，祖屋们都是一阵惊讶。仅凭土之法则便已如此强悍，动用轮回法则又该多强？那些洪荒人还以为巫族退出洪荒吃了多大亏，殊不知我们才是最聪明的。战场打扫完毕，巫族回到各自部落继续修炼。1年不短不长，足够妖族恢复实力。届时估计又是一场恶战。这天，煮酒鹰突然来到盘古殿，他最近修炼时心神不宁，总感觉有大事要发生。掐算无果后，他咬牙吐出精血，运转法则之力，终于在时间长河中看到一个模糊片段：不周山崩塌，共工战死，祝融战死，玄冥战死，甚至还有他自己。他来找我的时候，我正呼呼大睡。煮酒鹰心里非常不平衡。12祖屋从弱小起步，在无数战斗中磨砺，才有今日修为。这小子从没见他修炼过，突破却像喝凉水一样简单。我睁开眼睛，发现煮酒鹰一脸奇怪地看着我，心里有些发毛。师伯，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煮酒鹰笑嘻嘻地走上前，师侄不必多礼，今天师伯是专程来看你的，怎么样，在这盘古殿中住的可还习惯？看到煮酒鹰一脸姨母笑，我全身打了个寒战。巫族除了后土之外，全是战斗疯子，这表情实在破坏画风。师伯呀，有什么想要说的就直说，咱们都是自家人，不必拐弯抹角了。煮酒鹰一阵自家人不必拐弯抹角了。煮酒鹰一阵尴尬，摸了摸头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大事，就是最近我在研究时间的时候，在时间长河中看到了一个片段，他把看到的一切告诉了我。我皱了皱眉，没想到煮酒鹰竟有如此天赋。你说的确实不错，这确实是未来可能出现的一个场景。煮酒鹰顿时迷茫，可能出现的？那你的意思是还有可能不出现？我点了点头。时间最为玄奥无常，若是按照之前的轨迹，确实是如此，但是现在不同了，命运出现了一些改变，自然这其中的时间点也不会出现。煮酒鹰恍然大悟，你的意思是时间之道可以改变过去，也可以让不存在的存在？我点了点头。这时脑中灵光一闪，如今绑定的只有后土一人，他已是准圣巅峰，短时间内不可能再提升。眼前既然有韭菜，为什么不割？我笑嘻嘻地搭上煮酒鹰的肩膀，师伯呀，你觉得我师父的实力怎么样？煮酒鹰心中突然有种要被耍的感觉，但还是强忍着说道，你师父实力强大，说起这个还真的要感谢你，若不是你，怎么会有如此的变化？我笑着说道，我看你骨骼惊奇，是个修炼时间大道的好材料，不如我给你打造一个至高时间神计划，如何？煮酒鹰一懵，什么叫至高时间神计划？3000大道中时间最为诡秘莫测，时间先于天地而生，有时间便有世间万物，空间、命运、因果皆以时间为基，只要掌控了时间，便可以在时间长河中寻求过去、未来及现在。到那时，时间不止，你便不灭，怎么样？到那时，时间不止，你便不灭，怎么样？有没有兴趣了解一下？煮酒鹰疯狂点头。当初后土就是得到我的帮助，才有了现在的实力，他自然心动。青葵啊，你说我要是用你这个方法修炼，未来能不能超过圣人？我一听满脸不屑，瞧不起谁呢？要是我这个东西仅只能达到圣人的层次，那还叫什么至高？我可能如此垃圾，你可以侮辱我，但是不能侮辱我的至高计划。煮酒鹰满脸郁闷，圣人已是洪荒巅峰，好吧，整个洪荒就红军一个圣人，巫妖大战倾全族之力都被他轻松挡住，在我眼里却仿佛很弱一般。我走上前去，左手背在身后，右手拍了拍煮酒鹰的肩膀，小伙子放心，我打造的至高计划，它可是凌驾于诸天万界巅峰的存在，可不是一尊小小的圣人可比的。煮酒鹰被我的逼格整懵了，鬼使神差地点了点头，但随即意识到不对，自己才是长辈，怎么有种被教训的感觉？不过我说的好有道理，那我如何做才能成就至高？煮酒鹰转眼向小学生请教问题一般：3000大道，时间为王，天地自鸿蒙初开，时间便已存在，无论过多少岁月，天地会变，日月星辰亦会变，唯时光永恒。时间为天地之基，万物之本源，时间起于一切，又高于一切，无关三界，无关众生，凡万物生灵，皆有过去、现在和未来。试想一下，若是有人可在时间长河中掐灭过去，便不再会有现在和未来。以未来身逆溯时间长河，感悟时间，融合时间，甚至于掌控时间，修炼到极致。过去是我，现在是我，未来亦是我。时间长河中不见，命运长河中无处可寻，跳出三界之外，不在五行之中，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不死不灭。煮酒鹰听得晕头转向，仿佛打开了一扇新世界的大门，从未想过时间竟有这么多运用。他一直把时间之力当作辅助推演，完全是大材小用。若真能掌控时间，岂不是洪荒无敌？他激动得全身发抖。青葵啊，好师侄，师伯现在就去试一试，管不管用？你先在这修炼啊！说完，嗖的一声飞出盘古殿，速度之快令人瞠目。我看着他离去的方向，心中郁闷。刚说到兴奋的地方，这家伙就跑了。果然巫族人脾气都太急躁。混沌星空中亿万星辰，自洪荒出现以来便已存在。天分三元九也，众星之首便是太阳星和太阴星。太阳星蕴含扶桑树，诞生了帝俊和东皇太一。太阴星上则有月桂树，在太古时期便生出灵智，化为初代太阴星君望舒。望舒不喜争斗，但在太古星空大战中受了不可磨灭的道伤，修为大降，隐于太阴星中。前段时间巫妖大战天地动荡，他好不容易凝练的一丝本源也有了消散征兆。如今若是再继续修炼下去的话，估计也坚持不了多长时间。也好久没有去洪荒大地了，应该去洪荒大地上看看，说不定还能找到活下去的机缘。望舒传出法诀，两个窈窕名利的女子走来。羲和、长息拜见望舒娘娘。这二人是太阴星上的两只玉兔，被望舒点化成仙，一直陪伴在侧。本宫心有所感，决定到洪荒大地中走一遭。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尔等守好太阴宫，勤加修炼，不可造次。两人一听没自己的份，顿时失望。望舒走后，羲和一脸不满，师尊也真。羲和一脸不满，师
师尊也真是的，自己出去不带我们。自从我们化形至今，可还没有离开过太阴星呢。长息虽也期待外面的世界，但生性喜静。师傅，离开太阴星，若是我们也都离开月桂树，可怎么办？师傅这么说，竟然是有道理的。而且姐姐，我听说现在洪荒大地上正在发生大劫，现在洪荒大地可是很危险的。前段时间星空的震动，就是洪荒中有人打架才出现的。西河眼中直冒小星星，并不在意。看来这洪荒中还是有比较厉害的人了。哎，什么时候才能到洪荒中去看一看呀？巫妖大战之后，巫族因后土的存在占据上风，为平衡两族，红军老祖主动指引妖族发现33重天。帝俊和东皇太一发现此地后喜极而泣，果然天命在我妖族。33重天仙气缭绕，精良玉柱，灵气比洪荒大地还充裕。36宫72殿排列井然，俨然仙家福地。帝俊心有所感，朗声宣告：天道在上，吾帝俊乃太阳星所化，先天生灵，妖族皇者。今于不周山上33重天立一方势力，名为天庭，吾自任天帝，封太一为东皇，女娲为蛙皇，伏羲为西皇，鲲鹏为妖师，册封10大妖帅统领天界诸妖，以先天之宝混沌中，河图洛书镇压气运。妖族天庭立，洪亮的声音传遍整个洪荒大地，天空中金光乍现，天道功德显化，一部分进入帝俊体内，一部分分给妖族众人。帝俊修为提升到准圣后期，看着身上散发的力量，顿觉自己又行了。伏羲走了过来，恭喜天帝，从此我妖族的实力必然会更上一层楼。帝俊哈哈大笑，同喜同喜，愿诸位和本天帝齐心协力，我妖族必然可以称霸洪荒。这时伏羲突然福至心灵，天机逐渐清晰。异象结束后，伏羲微微睁眼，哈哈大笑。东皇太一一脸疑惑，不知西皇为何发笑。伏羲一脸惊喜，刚才天机逐渐清晰，万事万物之间相克相生，一阴一阳为之道，正所谓孤阴不生，孤阳不长。我妖族既然有天帝，那么必然会有天后，而且这人选已然注定。漫天星辰中既有太阳星，也有太阴星。吾听闻太阴星上有神女，不如我等为陛下求取太阴星神女，这样我妖族的实力必然会更上一层楼。白泽妖圣点了点头，确实是如此。更何况太阳太阴之间，这是天生的缘分，说不定到时诞下几个金乌小太子，我妖族依然繁荣昌盛。凌霄殿内，一众妖圣妖神齐齐拜道：吾等恭请陛下前往太阴星，求取神女，壮大我妖族。帝俊哈哈大笑，太阴星上的神女美貌至极，实力强悍，以自己妖族皇者的身份，必然手到擒来。既然诸位爱卿都已经同意，这必然是大势所趋，那么本皇也不好拒绝。这件事情就由白泽妖圣去办，到朕的宝库中挑选一些好东西，务必要将此事办好。白泽领命离去。帝俊拍着东皇太一的肩膀微笑道：二弟，你我皆是三族金乌一族，本应该不分彼此，所以为了壮大我三族金乌一族，好好干，到时候我给你娶个嫂子。东皇太一觉得这话有点怪，但毕竟是大哥说的，双手抱拳，多谢大哥给我娶个嫂子。望叔来到洪荒大地，一路走来满目疮痍，巫妖两族互相混战，整个洪荒哀鸿遍野。他叹了口气，当年星空大战也是如此，不知这方世界究竟能坚持多久。抬头望见直冲天际的不周山，心想此乃盘古脊柱所化，洪荒根基所在，或许机缘就在这里。盘古殿中，我睡得无聊，修炼许久，修为也没丝毫进步，想着自己掌握6道敕令，沿途巫族又对我毕恭毕敬，怕个锤子。出了盘古殿，我朝不周山前去寻宝。不周山上充斥盘古威压，但丝毫不影响我翻找。转眼数万年过去，愣是一根毛都没找到，心中气馁。不是说洪荒到处都是法宝吗？正当我怀疑人生时，前方传来动静，好奇之下来到旁边一座岛上，果然看到2个太乙金仙级别的妖族正要对一名女子出手。那女子唇红齿白，身姿窈窕，举手投足优雅动人，看样子不是巫族的，估计是受了无妄之灾。这2个妖族区区太乙金仙赶来不周山，胆子不小，我直接跳了出来。呆，妖精，放开那女子！2个妖族吓了一跳，我勒个去，这是个什么东西跳出来了？我没搭理他们，转头笑着看那女子，仙子，你没事吧？这人正是望叔，他本要出手，见我跳出来，便想着自己道伤未愈，能不动手尽量不动手。那大妖看不出我的修为，便觉我不如自己。你这小贼，敢在我们俩面前狂，活得不耐烦了，今天非得灭了你不可。我也不甘示弱，这里不是不周山，可不是你妖族的天庭，今日非要尔等生死到薛萧不可，非要尔等生死到薛萧不可。双方直接对撞，我好久没和人动过手，刚开始有些不习惯，渐渐占了上风，灭掉一妖，另一个见势不对赶紧跑，释放出数道金光求援。我暗叫不好，正要追击，天空乌云密布，雷霆闪烁，拥有这股力量的至少是大罗金仙级别，我万万不是对手。妖族的援兵快来了，咱们赶紧走，不然一会儿可走不了了。望叔心中狂汗，刚才说的如此气势凌人，怎么这么快就歇菜了？天空中传来洪亮的声音，尔等是谁？竟然敢打伤我妖族之人，欺负我妖族无人吗？无数妖族将我们包围，乌云中出现3个身影，为首的面露獠牙，手持狼牙棒，正是妖族大妖当康。他看着地上妖族的尸体，一脸愤怒，你2人竟然敢打杀我妖族大将，今日必将你们碎尸万段不可。旁边一个妖将便冲了过来，2人刚一接触，一股巨力将我直接推了出去。这是大罗金仙级别的大妖，我太乙金仙巅峰根本不是对手。我咬了咬牙，即便暴露也要拼了。6道线，天地6道化为无身恶鬼道，是天空顿时灰暗，无数黑烟升起，仿佛末日降临。望叔心中惊讶，身为准圣，他轻易感受到天地变化。我身上隐约有大道法则之力，这是大道级神通。他挥手遮掩天机，若此神通暴露，必引来大势力觊觎。后土在后土殿中修炼，突然感觉到一丝悸动，掐指一算，发现我正有生死大劫，脸色大变，地底伸出无数黑色双手，青面獠牙的恶鬼从地上爬出。那妖将大刀劈砍，
却无法伤到这些无形恶鬼。恶鬼爬上妖将身体，他突然感到剧痛，眼皮沉重，失去知觉，被感到剧痛，眼皮沉重，失去知觉，被黑烟吞噬。烟散之后，地上只剩一堆白骨。我也吃了一惊，第一次使用这神通竟如此可怕。当康既惊讶又贪婪，小子，把你刚刚使用的神通交给我，我可以考虑饶你一命，如何？你这是在做梦？难道我将这样的神通交给你，你还能让我活下去不成？当康冷哼一声，不交也好办，只要我抓住你直接搜魂就可以。区太乙金仙也敢和我叫板，去把他灭掉。另一个大罗金仙点头上前，眼中满是贪婪，以为前者只是不小心着了道。我双手背负，身后6道轮回盘再次出现，天地6道化为无身，畜生道现，一道青光闪过，没入妖将灵台识海。他当即跪伏于地，现出本体，一条赤色大蛇，红色烟雾从体内散出，身体渐渐化为虚无。我的6道轮回眼树上再次多了一道灵魂。当康有些不淡定了，真是两个废物，看来我得亲自出手不可。望舒眼中异彩连连，以他的层次竟也无法看出这两人究竟怎么被消灭的。这神通确实极为诡异。我想到刚收复的2个灵魂，心中有了底气。天地令6道轮回化无身，因果交相应，还不速速归位。修罗道现，2道灵光从6道轮回盘中降落，化为2个妖将模样。当康脸色大变，正是他刚才的手下，但毫无意识。一道金光闪过，2个妖将实力蹭蹭上涨，一直涨到大罗金仙后期。我一个念头，2人直冲当康。当康奋力抵挡，发现这2个妖将实力已与自己不相上下，完全无法理解。一道攻击过后，当康想要逃离，我指挥2道虚影直冲过去自爆。轰隆隆的爆炸声后，周围出现极为强大的力量波动，我脸色大变，没想到大罗金仙自爆竟如此强悍，这下拖大了。就在我以为要完蛋时，望舒伸出一根手指，紫色星辰之力散出阵阵涟漪，轻松抚平了这股力量。我一脸不可置信地盯着他，他竟有这本事，那我逞什么呢？就个锤子！望舒刚准备说什么，我脑海中系统突然响了，叮！恭喜宿主教导煮酒因时间大道，触发万倍返还。恭喜宿主获得神通大时间眼术，一股精纯的力量没入脑海。我心中暗骂，这个煮酒因真是可恶，早不突破晚不突破，非得在这个时候。体内力量已不容多想，我直接盘腿而坐炼化这股力量。望舒看到心中惊讶，临阵突破他倒也见过，但太乙金仙突破大罗的少之又少。正准备布阵遮蔽天机时，远处传来一声怒斥：你是谁？想要对于我徒弟做什么？虚空波动，后土穿着青色长裙走出，一脸不善，在下巫族后土，不知道有是谁？这是我徒弟，要对我的徒弟做些什么？后土面色凶狠，但心中极为惊讶，这女仙究竟是谁？修为竟如此之高，之前从未听说过。望舒微笑点头，本宫乃太阴星君望舒，刚才只不过是想要遮蔽天机而已。后土看了看我的状态，知道我正在晋升大罗金仙，心中惊讶，好像几10万年前还是玄仙，怎么突破的这么快？2人联手设置了遮蔽天机的大阵，我身上力量不断外移，头顶天地人3花绽放，每朵花上端坐着一个小人，花开6品，天地香气四溢。后土心里满意，花开6品，乙土心里满意，花开6品已算不错的天才。然而力量还未结束，3花再次变化，花开9品，不止后土，望舒也惊呆了。顶上3花花开9品，除了一些先天神圣，没人能做到这一步。青色花瓣凋零，紫气绽放，天花乱坠，地涌金莲，花开12品。2人都有些麻木了，自洪荒出现以来，从未有人花开12品。望舒满脸疑惑，后土也不知该如何解释，总不能说这家伙一直都这样吧？砰！我身上出现一道闷响，灵魂如同升华，刹那间进入大罗金仙境界。然而灵力还未消耗殆尽，修为继续攀升。大罗金仙初期、中期、后期、巅峰，定格在大罗金仙巅峰。异象散去，我缓缓睁眼，看到望舒和后土一脸惊讶地盯着我，挠了挠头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被吓到了。后土下意识点了点头。花开12品，直接涨到大罗金仙巅峰，谁见过这种事？但他毕竟是师傅，不能在徒弟面前丢人。嗨，不是让你待在盘古殿吗？怎么随意外出？如今天地间大劫未除，还不赶紧回去修炼？就你这点实力！说完，突然意识到我已是大罗金仙巅峰。总之，赶紧跟我回去。后土又想到了什么？望舒娘娘，我与你一见如故，不如到在下后土殿坐坐。望舒对我极为好奇，正好有此想法。既然后土妹妹愿意，那姐姐我就打扰了。回到后土殿中，后土和望舒仿佛有说不完的话，把我直接扔在一边。后土突然呀了一声，望舒姐姐为何有这么严重的伤势？师尊如今准圣巅峰，土之法则与轮回法则已融合7成，自然一眼便看出望舒身上的道伤。望舒叹了口气，当年太古时期，星空动乱，本宫作为太阴星君，也被卷入了那场动乱，被3天之一的青天所伤，这伤到现在都无法恢复。后土拿出3光神水尝试治疗，却一点作用都没有。3光神水乃洪荒圣药，集日光、月光、星光于一体，每一滴都弥足珍贵，竟也无可奈何。望舒仿佛认命了，这是道伤，本宫被青天的本源之力伤了根基，上面的法则之力根本没办法被去除。不过当年上古星神尽皆陨落，我能留下来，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气氛阴郁下来，我开口打破了沉默，不就是道伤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后土一脸训斥，住口，莫要胡言乱语，这可牵扯到规则之力。其实你想的这么简单。望舒仿佛抓到了救命稻草，难道道友真的有办法解决我身上的道伤？我摇了摇头。望舒眼神瞬间暗淡，我的意思是道伤很容易解决，只不过如何解决不在我而在你自己。望舒一阵惊讶，还请道友赐教，本宫欠道友一个人情如何？我点了点头。我观道友身上的道伤含有星辰之力，可见伤了道友的人必然修炼的是星辰大道。既然这道伤的源头是星辰大道，那为何不直接修炼星辰大道，化道伤为本源？道友的修为还能更上一层楼。望舒一脸疑惑，道友，我太阴星一脉一直修炼的都是太阴大道，又怎么可能重修其他的
大道。我摇了摇头，我可没说是让你重修，这太阴之道本就是星辰大道之基，太阴星乃万古星辰中2颗主星之一，化太阴太阳于一体，进而推演万千星辰，集结星辰之力贯体，自然可以从中体悟到星辰之道。到那时，以星辰道主之力，或可以掌握整个洪荒星空，即便是太阳星的那两只三足金乌也不可能拿你怎么样。不如道友了解一下至高星辰体计划。望叔微微皱眉，不知道又何为至高星辰体计划。后土在一旁瞬间一脸黑线，这东西他太熟悉了，自己如今的修为全靠至高神话后土计划，这才没多久又冒出个至高星辰体计划，真不知道这家伙脑子怎么长的。洪荒之中，3元9曜共分为365个大星辰，129600个小星辰，运行有其规则，妖族有一阵法，名曰周天星斗大阵。此阵法也是借助星辰之力加诸于自己身上，但若是要将这阵法推演到至高，必须要借助星辰幡。如今天空中众星没有星神镇压，天庭之所以出现，便是为了镇压这星空。可是这些妖族毕竟是洪荒生灵，先天与星空排斥，天生与星空排斥，即便能够镇压星空也是勉强。道友身为太阴星君，与星空有着天然的亲和力，不如分出亿万化身稳定星空，将星空之力全部化于己身，达到这种程度，即便是不借助周天星斗大阵，也可以控制天上群星。望叔越听越出神，身为太阴星诞生的先天生灵，自然明白我说的是什么意思，可从未有过这样的想法。他微微闭眼，必是勾连太阴星，神识涌向最近的一颗星辰，那星辰感受到望叔的力量，竟像遇到母亲的孩子般欢呼雀跃，很快便被融合。望叔灵台中仿佛出现亿万星空，太阴星旁又亮起一颗，一股浓郁的星辰之力涌入体内，道伤竟缓解了一些。数万亿年了，总解了一些，数万亿年了，总算是有一些效果了。望叔转过头，一脸柔和地看着我，多谢道友指导之恩，本宫能感觉到，如果能够将天空中的亿万星辰融入灵台，便可以得到整个洪荒星空的权柄。到那时，即便是天道想要动我，也要掂量掂量有没有这个实力。望叔满脸傲娇，仿佛睥睨天下的女王。我叹了口气，望叔娘娘，若是我的至高星辰体计划仅仅只是达到与天道齐平，那岂不是有点太废了？获得亿万星空的权柄只是第一步而已。望叔愣住了，洪荒以圣人为尊，先天神圣的传承记忆中亦是如此，可在我眼里圣人仿佛很弱小，他有些看不懂了。后土也是一脸郁闷，不过比起望叔好些，毕竟已经不是第一次经历了。莫非道友所制定的计划不仅仅是如此？我点了点头，那是当然，只不过首先要掌握整个洪荒的星空，以精粹的星空之力获得星空的掌握权柄，以此来感悟星辰法则。等到感悟到完整的星辰法则，借助一条完整的法则力量成就混元大罗金仙，然后在自己体内演化虚空，或是身体中每一粒微尘都蕴含着亿万星辰，这样的力量无疑是恐怖的。到那时你便可以进行我接下来的计划。望叔觉得自己活了数万亿年的脑袋不太够用了，这都已经够恐怖了，竟然还有后续。后土道友，不知本宫可否借你的道场进行修炼？后土笑着点头，姐姐请放心，在妹妹这里没有人能够打扰你。望叔道了声谢，望叔道了声谢，直接沟通星辰之力开始修炼。后土转头看向我，李青葵啊，为师最近感觉这轮回之力有些压制不住了，什么时候才能借助轮回之力创造轮6道轮回？我摇了摇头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如今天地6道中的人道和修罗道还未出现，或许我们可以趁这个机会谋划一番。不周山下，女娲在道场内修炼，自从红军老祖赐下鸿蒙紫气，修为已达准圣巅峰，却总感觉临门一脚差了点东西。天庭刚建立，伏羲忙于事务，很久没有回来。女娲想着在道场里修炼没多少作用，不如出去走走，寻找机缘。游荡数万年，女娲心中总感觉压抑，洪荒到处是争斗，不是杀人夺宝就是道统之争。走着走着便来到后土部落，她对后土并无恶感。12祖屋中，后土性格沉稳善良，同为洪荒女仙，让她颇有好感。尤其是巫妖大战时，后土的实力提升极为惊人，以她准圣巅峰的修为竟完全看不透，准圣之上便是圣人，后土必定隐藏着大秘密。女娲传音到后土殿，不周山女娲前来拜访后土娘娘。后土皱了皱眉，自己与女娲并无交情，一个巫族一个妖族，不知她为何来访。夸父后意何在？我等拜见祖屋大人。如今女娲道友前来拜访，你们2个替本宫迎接一下。女娲在外面等了许久，正准备离开时，空间涟漪中走出2个大汉，来者可是女娲前辈，在下后土部落夸父后羿，奉娘娘之命前来迎接。女娲见礼数周到，跟随2人来到后土殿，进入后土凝聚土之法则演化出的世界。女娲感受到浓郁的土之大道，其中还掺杂着莫名的东西，让她心中悸动。女娲拜见后土道友，后土微笑点头，道友不必多礼，不知女娲道友来此究竟有何贵干？不瞒道友，本宫在不周山修炼，心有所感，便来到这洪荒游历，途经道友部落，特地前来结识一番。后土深深地看了女娲一眼，脸上并无异常，应该是实话，不过毕竟身份摆在那里，谈不上什么好脸色。道友说笑了，我这并没有什么特殊的东西，更何况我巫族不修元神，也没办法给道友提供任何帮助，可能让道友失望了。女娲心中尴尬，想着不请自来确实唐突，便准备告辞。既然后土道友说了，那本宫就……话未说完，身后传来一个声音：“师傅，可是有客人？”女娲转头看去，一名风度翩翩的男子，英俊不凡，与巫族众人完全不同。更难得的是，此人竟修炼元神，实力已达大罗金仙巅峰，能自由出入后土殿，身份绝不一般。可为什么从未在洪荒中听说过？后土道友不知道这位是？后土想着以女娲的身份，不可能与我为难。女娲道友，这是我那不成器的弟子李青葵。青葵，这位是女娲道友，还不快来见过女娲道友？我抬头看去，杏黄色流仙裙，精致五官，面如银月，身姿窈窕，卓尔不凡。这还是我来到洪荒后第一次见到未来的人族圣女，前世本就属于人族，本能的有股亲近之感。原来是女娲道友，在下李青葵，失敬失敬。女
女娲微微点头，并未过多在意。后土的弟子有这样的修为，倒也合理。他从袖口拿出一个小玉瓶，这是三光神水。神水，第一次见面就送与你做见面礼吧。后土心中惊讶，自己手中也有些三光神水，和女娲手中的比起来，简直没法看。不愧是先天神圣，道祖钦点的未来圣人，果然大手笔。我看着递过来的三光神水，皱了皱眉。女娲道友，你确定要将这三光神水给我？这可关乎着你成圣的机缘。此话一出，女娲和后土都愣了。红军老祖赐下鸿蒙紫气作为成圣之基，可女娲参悟许久都不得其门而入。如今我竟说三光神水和她成圣有莫大关系，后土有些急了。放肆！女娲道友面前千万不要信口雌黄。女娲微微闭眼，手持三光神水推演片刻，突然眼前一亮，果然有关联。她看我的眼神顿时变了。道友可知本宫的成圣机缘？此时她再也不敢将我当晚辈看待。我点了点头，满脸不在意。当然知道，成圣而已，又不是什么大事，这点我还是知道的。女娲嘴角抽搐，眼中闪过些许怒意。圣人之下皆是蝼蚁，这可是洪荒所有生灵的共识。可在我眼中，圣位仿佛不值一提，让她有种被轻视的感觉。我感觉到女娲的愠怒，急忙解释：女娲道友莫要生气，刚才在下所言，并非针对道友，而是针对所有的圣人以及将要成圣的，包括红军老祖。女娲瞪大眼睛，我才大罗金仙境界，竟如此狂妄，看不起其他人也就罢了，红军老祖可是妥妥的圣人，天道代言人，还是他女娲的老师，这让他怎么咽得下这口气？后土也急了。女娲道友，我这徒儿顽劣不堪，以后本宫必然多加教导，请道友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女娲根本不吃这套。道友，既然你说圣人乃至道祖在你眼里都不算什么，可否给出个理由来？不然这因果恐怕不能善了。我笑了笑，女娲道友莫急，道友的成圣机缘确实和三光神水有关。如今天下各族虽然都有自己的本体，但是化形之后，为了修炼方便，都会转化成一种适合修炼的形体，吾等称之为先天道体。可如今除了一些先天神圣，盘古后裔无族，剩下的几乎全部是山石草木化精而成的妖族。道友的机缘便是重新创造一族，这一族系乃先天便是道体，名曰人族。话音落下，女娲身上道运环绕，一直无法想通的事情突然全部串联到一起，鸿蒙紫气的力量开始向外暴涨。她瞬间悟透了自己的成圣机缘，激动之余也极为震惊。这人究竟是谁？敢问道友何为人族？女娲不敢怠慢，恭恭敬敬的请教。所谓人族，出生便是先天道体，以先天息壤，三光神水为血肉之基，蕴含天地之造化，万物生之至理，当有天生大功德，前途不可限量。不过我劝道友最好先不要成圣，否则你必然会后悔。女娲刚觉成圣之道越来越清晰，最后一句话直接泼了头凉水。这既然是我的成圣之道，那为何道友又劝本宫不成圣？我叹了口气，眼神中透出一股沧桑之感。天地之间成圣之路有三，一是以立正道，也是领悟法则正道。刚领悟一条完整的法则，并以此法则为基开辟一方世界，并可成就混元大罗金仙境界。这种成道方式潜力巨大，实力也最强，对于圣人之后的修行有着莫大的好处。第二种方式是正三师成圣，但去善师、恶师、自我师，最后和三师正道。这种方式看起来不错，实际上已经大大削弱了之后的潜力，甚至日后想要突破混元大罗金仙，成就至高无疑是难上加难。看似投机取巧，实际是透支本源。而第三种正道方式便是以功德正道，这种方式以大功德入体，虽然最简单，但同样修为最弱。而这造人功德便是属于第三种成圣方式。若是真的用此方法成圣，恐怕即便是成圣，也是圣人当中实力最弱的。女娲听完满头大汗，这些红军老祖虽说过一些，但没这么详细。在老师眼里，三师正道才是正途，洪荒中3000红尘客基本都采取这种方式，可在我这里却成了饮鸩止渴。我很清楚，女娲虽是6大圣人中第一个成圣的，却也是最悲催的。巫妖大战后，兄长伏羲生死道消，老子借人族气运立人教分走大量气运，妖族屠戮人族，他无力去救。人皇册立沦为天道圣人博弈的棋子，人道一步步被压制，这一切都和他的实力有莫大关系。就在女娲纠结要不要造人正道时，我语不惊人死不休。天道圣人在天道之下并非无敌的，虽说将元神寄予虚空之中，但是只要将元神从天地之间剥离，圣人也是可以陨落的。而且既然成了天道圣人，也就相当于成了天道的傀儡，一切不得自由，甚至只要天道愿意，你们的修为随时都会被拿掉。我记得红军老祖手中有一种丹药，名叫陨圣丹，这种丹药便可以让圣人陨落。女娲面色惨白，双手握拳不停颤动，成为天道圣人不光不是好事，反而是个火坑。我继续说道，如今巫妖大战争夺洪荒主角，实际上不过是与人做嫁衣，两大族系中没有胜利者，甚至于伏羲还会陨落。女娲全身颤抖，差点没站稳。什么？你说我兄长会在巫妖大战中陨落？这绝对不可能。如果我是圣人，有我的护持，我兄长怎么可能会陨落？确实，如果你身为圣人，有你的护持，伏羲定然不会陨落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天地之间可不止你一个圣人，有些事情天道既然已经注定的，我怎么可能让你去更改？伏羲陨落后，投胎转世成为人族3皇之一，但是却被终身囚禁于火云洞，不得走出半步。女娲顿时慌了，事实摆在面前，由不得不信。即便兄长能够复活，被囚禁火云洞与死了无异。后土也有些不忍，当初知晓巫妖大战结局时，他也一度无法接受兄长战死的事实，完全能理解女娲此刻的心情。青葵说了这么多，你有没有解决的办法？有的话赶紧说出来，莫要让女娲道友伤心。女娲眼前一亮，向我行了个礼，还请道友告知解决的办法，本宫感激不尽。我笑了笑，心想总算上钩了。女娲道友莫要着急，对此结果我心中已经有了计较。本座推演上万年，总算是想到了一种破局办法，大便是成就至高女娲，只有成就至高女娲
娲才能改变命运，寻求那遁去的一。女娲心中感动，后土则脸色阴沉。这一幕实在太熟悉了，当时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，别人不知道，他一个做师傅的还不清楚吗？这数万年我除了睡觉几乎没干别的，更别说推演了。又一个人被忽悠瘸了，可怜的女娲太单纯了。敢问道友，何为至高女娲？道友主修的道路乃是造化之道。所谓造化之道，为万物之初始。天地出生之时，混沌未分，一切皆为无，而无中生有，有则化为万物，此为造化之道。造化之道，修炼到极致，可凭空造物，甚至随手便可制造一方世界。只要能够保住伏羲魂灵，将其复活也不是什么大事。女娲叹了口气，造化之道的不凡，本宫也是知道一些，可是这造化之道确实过于困难。我修炼了数万亿年的时间，没有多大的成效，短时间内想要修炼好，恐怕很难。我明白他说的，造化之道本就不简单，加上天道刻意压制，想感受大道神韵难上加难。我刚才也说了，道友日后将造化人族，实际上人族不止这方世界有，万千世界中，人族为世间万物之主流。道友的造化之道，完全可以通过其他世界的人族造化而来。人族生来为天地主角，自然带有极为庞大的气运之力。只要拥有了这一股气运之力，当它汇聚于己身，便可以以万千世界人族气运之力凝聚人族无上道体。借助这样的道体，便可以掌握人道，成为人道道主。天地之间本有天地人三道，然天道自私，压制地道和人道的出现，三道的位格本来就相同。道友只要掌握了人道道主的位置，便可以借此与天道抗衡，甚至可以废立人皇，册封人道圣人果位。女娲眉目中异彩连连，若真如我所说，据人族之力，便拥有与天道抗衡的资本，地位恐怕不比红军老祖差。想不到竟然还有这样的修炼方法，如果是成功了，那简直太可怕了。我满脸不屑，这算什么？等到你掌握了人道的权柄后，这样你就相当于完成了第一步了。女娲满脸不可思议，什么？到这种程度才仅仅只是完成了第一步？也就是说后面还有其他计划？我一脸得意地点了点头。那当然了，要是仅仅是这么简单的话，也不配我闭关数万年时间所感悟的东西。何为至高？一念起而万界生，一念落而众生灭。诸天万界，即为万物之始，亦为天地之巅。凡是有人族存在的世界，皆有人道的存在，皆有人道圣母的存在。女娲微微闭眼，神识冲破洪荒天地，在混沌中搜索。混沌无穷大，除了洪荒世界外，还有诸多世界，只是混沌罡风凶险，实力弱小者根本不敢探索。洪荒大能向来认为法则最完善的洪荒世界才值得修炼，从不在外界寻求其他世界。经过7000年探索，女娲终于在混沌中找到一个小千世界，以身外化身之法创造人族，帮助人族成为这方世界的主宰。人族强大后，无数人道气运返回女娲身上，修为缓缓提升。若非刻意压制，此时已可突破混元大罗金仙。女娲睁开眼，满脸激动。刚才本宫尝试了一下，本宫的造化之力又精进了一些，而且那方世界的人族每时每刻都会供奉一些人族愿力和气运。等到我在洪荒中造化人族时，实力必然能提高许多。我和后土听后也是一阵惊喜，同盟又多了一份有力臂助。这时后土殿中异象重生，雄伟巍峨的大殿如同无尽星空，无数星辰之力纵横。女娲眉头紧蹙，过了这么久才发现殿中竟然还有一人。后土解释道：道友不用紧张，刚才那股力量是望舒姐姐身上散发出来的，估计姐姐身上的伤势要痊愈了。望舒可是太古时期的太阴星君，之前听说他一直隐居在太阴星，想不到竟然会出现在道友这里。话音刚落，后土殿中太古星辰剧烈颤动，望舒体内已点亮数万颗星辰，包括20多颗主星位，不光修复了万亿年前的道伤，实力更进一步，直逼混元大罗金仙。我神情大变，师尊，女娲道友，速布置结界，天道之下不允许出现混元，若是被天道发现，恐怕会降下紫霄神雷。两人不再犹豫，联手布置结界，一些星辰之力散溢出去。幸好周围全是巫族部落，各殿中修炼的祖巫感受到这股力量，心有灵犀的联手布阵，将力量锁住。望舒对外面之事丝毫不知，只觉一股难以言明的舒爽。洪荒无尽星空出现异动，自上古大战后不曾有过动静的星辰不停晃动。望舒一道神念过后，所有异象消失，一道道本源融进他体内。33重天外，紫霄宫中，红军老祖皱了皱眉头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这上古星空自那一次大战之后便再也没有了动静，究竟是什么力量能够让它出现变动？掐指一算，天机一片紊乱，让它出现变动。掐指一算，天机一片紊乱，纵然身和天道也看不出任何端倪。红军心中郁闷，果然拥有天道权柄并非真正的天道，还得等合道之后才能占据更多本源。不过星空变动对他来说并非大事，妖族天庭已创立，等完成天婚便要册封365路星神，届时无论谁在背后算计都无所遁形。想到这里，他闭上眼睛继续感悟天道。后土殿中，望舒缓缓睁眼，修为已达准圣后期。后土满脸兴奋地跑过去，姐姐你终于醒了，身上的伤怎么样了？望舒笑着点头，果然多亏了青葵道友，如今才融合2成的星空，身上的伤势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相信用不了多久便可以掌握星辰大道。一旁的女娲听着有些愣神，后土的变化因我而起，如今又加了太阴星君望舒，她更加惊叹于我的谋划，心中暗想，巫族有我帮助，妖族想要取胜恐怕不易，而他那愚蠢的哥哥伏羲更会生死道消，此时应当早些谋划。女娲拜见望舒娘娘，望舒笑着点头，她虽处于闭关，对外面发生的事却知道得很清楚，对女娲倒是谈不上反感，高兴的不止他们，还有在一旁傻乐的我。丁，恭喜宿主指导望舒领悟星空法则，触发万倍返还。恭喜宿主获得神通大星空阵图，大星空阵图以自身为基，推演万千星辰，聚星辰之力，演天地之造化，夺日月之精粹，推演星辰阵图49，万古星辰不灭，身躯不朽不灭。这神通除了蕴含星辰之力，还藏着一股阵之法则，万千星辰的轨迹正是阵法的初始，星辰之力是星辰法则的基础，星辰的运行便是阵法的基础。一股精纯的力量涌入体内，我立刻盘膝坐下，大手一挥，无数星辰之力降落，在周围形成一个个阵法。三人脸色大变，女娲来的晚，不知内情倒还罢了，后土和望舒清清楚楚，
我刚突破没多久，竟然又突破了，这家伙到底吃什么长大的？望舒更加惊讶。我随手布置的阵法竟蕴含精纯的星辰法则之力，演化成阵法放置周围，即便是他也难以看透。后土急忙说道：“这难道是又要突破了？不行，我得遮掩住天机。”望舒抓住他的手，摇了摇头：“妹妹不用着急，你没看李青葵刚才布置的那几个阵法吗？这几个阵法足够遮掩住许多东西，咱们不用着急。阵法之内，无数天地灵气朝我涌来，力量不停增长。望舒本就修炼星辰法则，竟也陷入顿悟，盘腿坐下修炼起来。我的气息不断攀升，终于到达临界点，崩！突破大罗金仙，到达准圣层次，精纯的力量还在攀升，各种雷霆罡风连绵不绝，却落到阵法上便消失不见。昆仑山上，通天道人突然感觉到一股浓郁的阵道法则之力，眼前一亮，想到这洪荒中竟然有人阵道水平比我还高，果然我还是小看了洪荒中隐藏的大能。不行，这样的高人我得亲自拜访才是。说完，顺着力量飞了出去。我的修为一直攀升到准圣中期，力量消耗殆尽，异象消散，睁开眼看到三女一脸惊讶地盯着我：“你们看着我干什么？难道不认识了？”女娲白了我一眼，本来以为道友确实很不平凡，但是没想到道友竟然有如此天赋，从大罗金仙巅峰竟然直接跨越一个境界，直接到达了准圣中期。不过还是恭喜道友，如今准圣中期的实力在这洪荒中也是顶尖的，除了那一些先天神圣之外，没有人是道友的对手。后土依然有些不放心，虽然你的修为上升得很快，但是你也不能因此而盲目自大，要知道这洪荒中实力强悍的人不知凡几。我点了点头，笑着说道：“放心吧，虽然我的修炼速度比别人快那么一点点，不过对于我的实力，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。有这个时间在盘古殿睡觉不好吗？干嘛非得出去浪？”收敛气息后，我将阵法驱散。远处正赶来的通天道人感应到阵道法则消失，遗憾叹气：“罢了，看来我与这样的前辈高人无缘，但愿以后能够见到吧。”后土、女娲、望舒三人都是洪荒有名的女修，各自领悟道法，实力不弱。相处一段时间后，相见恨晚，叽叽喳喳说不完的话，把我彻底边缘化了。后土看到我无聊的神情，摆了摆手：“你去好好修炼吧。虽然你修为很高，但是没什么实战能力，你可以去找我那几个兄长去训练一番。”我噌的一声站起来，嗖的一声从后土殿飞出，直奔盘古殿。远处飘来我的声音：“师尊啊，刚才弟子掐指一算，发现有些东西还没有推演出来，现在就回盘古殿中推演。要是没什么大事，就不要来找我了。”三人看着我逃命般的背影，哈哈大笑。我满脸黑线，没办法，不到万不得已，真不想惹那几个祖屋，一个个都是战斗疯子，不是打不过他们，是这些人仿佛永远不会累，打完一场接着打，实在太烦了。当初刚拜入后土门下，和巫族一起训练过，那段时间简直是噩梦，打不赢被揍一顿，打赢了还得继续打，直到被揍一顿为止。混沌星空中，还得继续打，直到被揍一顿为止。混沌星空中，一支队伍浩浩荡荡朝太阴星前去，领头的正是帝俊和东皇太一，他们带着大量天材地宝去求取望舒娘娘。以妖族实力打听到望舒娘娘乃上古就已存在的先天神圣，至少准圣修为，更是花容月貌，倾国倾城。于是让白泽妖圣先带聘礼前去，结果望舒正在修炼，西河和长溪做不了主，白泽吃了闭门羹。他纵横洪荒多年，身为10大妖圣之首，何曾被如此对待？要不是望舒可能是未来天后，他可没这么客气，搞砸了没脸见妖皇，只能回去添油加醋的告诉帝俊。帝俊勃然大怒，可恶，我乃是妖族皇者，整个洪荒中谁人敢不给我面子？一个小小的太阴星竟敢如此，难道不怕我天庭大军压境吗？东皇太一点头附和，不用大哥亲自出手，小弟我这就率领我妖族大军，将这小小的太阴星君给大哥抓来。伏羲急忙阻止，陛下息怒，虽说望舒娘娘只是太阴星君，但毕竟是上古时期就已经存在的先天神圣，若要成就天婚，必将有所付出，一切与妖族的利益相比都是值得的。你在下看来不如陛下亲自前去，我等将声势造得大一些，这样天地间的众仙都知道此事，想来他也不敢不答应。帝俊想了想，望舒可能是未来天后，不能撕破脸皮，既然如此，那朕就亲自去请。帝俊、东皇太一带着一众妖圣浩浩荡荡前往太阴星。洪荒中大神通者皆已知晓此事。昆仑山上，元始天尊皱眉，到底都是一些师生卵化之辈，如此不注重德性，一点小事竟搞得天下人尽皆知。通天满脸不屑，到了这么大的声势，若是到时没有成功，恐怕妖族的脸面就要丢尽了。老子看得更加透彻，这妖族正是赤裸裸的阳谋。若是的太阴星的那位答应倒还好，若是他们不答应，那妖族丢了颜面，自然会找回场子。恐怕这一场大战在所难免。太阴星前，妖将朗声喊道：“吾妖族天帝和东皇前来拜访太阴星，求取望舒娘娘，还请望舒娘娘相见。”广寒宫内，西河和长溪急得抓耳挠腮：“姐姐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娘娘还没有消息，来的人是妖族的天帝，恐怕不是这么容易打发的。”西河咬了咬牙：“妹妹放心，那妖族不是我们能得罪起的，不如我们便如实回答，只要礼数周到，相信定然不会出事。”两人走出太阴星，太阴星前出现一个通道。帝俊看到2名美貌异常的仙子，心中一阵火热，侍女都已经这么漂亮，望舒娘娘该是多么美貌绝伦。我等乃望舒娘娘坐下西河，长溪拜见妖皇。帝俊笑着点头，眼神炽热，原来是2位神女，不知望舒娘娘何在？朕欲顺应天道求取望舒娘娘，还请娘娘一见。2人互看一眼，面露难色。陛下，我家娘娘很早之前就游历洪荒去，到现在也没回来。帝俊听到这话，脸色难看，想不到这次竟然扑了个空。洪荒中一众大能正看着妖族，若就这么灰溜溜离开，面子上不好看。2位仙子说的可是真的？朕乃是妖族皇者，你应该明白欺骗朕的下场。帝俊脸色开始变得不善。西河大急，妖皇陛下，此事千真万确，这种事情我俩哪敢做主？东皇太一一脸不屑，大哥肯定是望舒偷偷的藏了起来，这2人的话不可信。本妖皇这
这俩人的话不可信，本妖皇这就为大哥打破太阴星防御，到时将他们全部抢回去。帝俊沉默不语，东皇太一立刻明白，大哥已经默许。他拿出混沌钟，我不管望叔有没有在这太阴星上，我大哥已经给足了你们面子，你们莫要不识抬举，要么你们跟我走，要么我就打破这太阴星，到那时撕破脸，皮面上可都不好看。常熙急得眼含泪花，娘娘确实不在，你们妖族恃强凌弱，难道就不怕天下众仙耻笑吗？东皇太一满脸狂傲，大笑3声，哈哈哈！洪荒之上，拳头便是道理，我妖族的拳头大，谁敢笑我等？说完，举起混沌钟朝太阴星守护大阵砸去，轰隆一声，大阵不停颤抖，隐隐出现裂纹，再砸一下，裂痕越来越严重。太一内心激动，再来一下就能破阵。混沌钟携毁天灭地之力砸下，放肆！洪荒中传来一声娇喝，无数星辰之力瞬间聚集在守护大阵上，裂纹立刻恢复如初。尔等竟敢在我的道场外放肆，欺负我太阴星无人吗？混沌星空中无数星辰之力齐聚，金光中显现出神女的样貌，举止优雅，气势磅礴，正是望舒。西河和长熙一脸激动，娘娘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奴婢差点就见不到娘娘了。望舒面色冰冷，尔等妖族想要干什么？真以为我太阴星是好欺负的？帝俊哈哈大笑，娘娘莫急，刚才我二弟只不过是和2位仙子开一个玩笑，我带我弟弟向娘娘赔罪。望舒挥了挥凌云袖，今日之事，本宫就当没发生，尔等赶紧离开，否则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娘娘莫急，在下乃太阳星天生地养之先天神圣，如今又贵为33重天界妖族皇者，如今妖族尚缺一天后之位，朕仰慕娘娘久矣，不知娘娘可否入我妖族，成就天婚？望舒面色愈冷，此事绝无可能，你们如果是在纠缠不清，休怪我不客气。帝俊笑容戛然而止，道友难道不再考虑？你可知道拒绝一个妖皇，这代表着什么？怎么，帝俊道友还想与我动手不成？帝俊知道已骑虎难下，既然如此，道友那就不要怪朕了。二弟动手！东皇太一手持混沌钟朝望舒砸去，望舒轻轻抬起双手，天空中无数星辰之力聚集，混沌钟携带的毁灭气息竟被磨灭干净，停在半空纹丝不动。太一脸色大变，喷出精血催动，混沌钟依然不动。帝俊见状运转河图洛书助攻，洪荒中观战的大能瞬间炸锅。这妖族中人好不要面皮，亏着还是2个妖皇，竟然联手对抗一个女子，简直是丢人，可惜了。这望舒娘娘如此绝色，便宜了妖族的这师生软化之辈。望舒激发更多星辰之力阻挡，3人一时僵持不下，洪荒大能坐不住了。这难道就是太阴星君的实力吗？竟然以1人之力对抗妖族2大皇者，这一股力量，估计也就只有巫族的后土娘娘能够相提并论。难道我洪荒中的女修都这么厉害？紫霄宫中，红军老祖皱眉，望舒修炼的不是太阴大道吗？为何能有如此多星辰之力？又是一个艺术，不过有他镇压星空，倒能减轻些压力。等天庭册封365路星神时，再夺回权力便是。想到这里，他不再理会。帝俊和东皇太一脸色如猪肝，二弟若是拿不下此人，我妖族的声望必然大受损失。到那时，我妖族还凭什么统一洪荒？尽全力将他拿下！妖族儿郎们听令，布混元河洛大阵，无数妖族将士组成阵法包围望舒。望舒娘娘，我妖族实力强盛，你万万不是我们的对手。朕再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归顺我妖族，不失一个天后之位，不然非得让你生死道消不可。望舒银牙紧咬，你休想，这可由不得你。既然你如此冥顽不灵，就别怪朕不客气。一众妖族施展混元河洛大阵，极强的混沌之力朝望舒砸去。就在众人以为望舒必然陨落时，一道土黄色灵气从洪荒直冲天际，将混沌之力砸了个粉碎。尔等妖族好大的本事，竟然如此多人，为难一个女流之辈，难道不怕被洪荒众生耻笑？一名穿着米黄色宫裙的女子出现，正是后土。帝俊脸色难看，后土，此事和你巫族无关，速速退去，不然休怪我等不客气。后土冷笑一声，站在望舒身旁，姐姐，妹妹来晚了，还请姐姐不要见怪。望舒摇了摇头，妹妹不必多礼，多谢妹妹施以援手，这个人情姐姐记下了。帝俊和东皇太一进退两难，打不过又不能灰溜溜离开。这时一名妖神跌跌撞撞跑来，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，巫族大举进攻天庭，我天庭准备不足，一时之间损失惨重。西皇陛下和妖师正在拼命抵抗，还请陛下速速支援。帝俊和东皇太一气得看后土的眼神仿佛要将他吃了。尔等巫族真是不当人子，竟然趁我等不再攻打天庭，简直是岂有此理！朕今天非得给你个教训不可。白泽妖圣急忙阻止，陛下莫急。陛下莫急。如今天庭中实力强悍之辈都被我们带出来了，若是这个时候巫族举全族之力攻打，恐怕我们必然会损失惨重。天庭乃我妖族之基，万万不可有失，还请陛下三思。帝俊冷静了一下，知道今天必须咽下这口气，今天算你们运气好，此事因果日后定当与尔等清算。告辞。说完，带着妖族急匆匆返回天庭。望舒松了口气，他刚修炼星辰法则不久，与帝俊和太一打平已是勉强，若非后土及时赶到，今日真的麻烦了。妹妹，今天多亏了巫族，本宫欠巫族一个人情，今日到达我太阴星，不知道有可否到我太阴星一关？后土温柔一笑，那当然最好，姐姐的道场我可一定得看一看。西河、望舒，还不快迎接后土道友，奉上我太阴星独有的月桂茶。33重天庭，除了闭关的煮酒阴，其他10大祖屋都已到齐。伏羲和鲲鹏依靠天庭阵法拼命抵抗，才堪堪守住凌霄宝殿。巫族人群中有一个异类，正是我。我听到妖族前往太阴星的消息，便和祖屋们定下计策。后土前去解救望舒，其他人趁机打进天庭，围魏救赵。果然天庭妖族毫无防备，一时间被打得大败，被迫退入凌霄宝殿防守。巫族众人正向凌霄宝殿攻去，我却带着后土部落的巫族在后面不停捡装备。快！那个柱子采用的是先天金晶，给我扛回去。这几具妖族先天金晶，给我扛回去。这几具妖族的尸体也带回去，这肉绝对鲜美。等回去我给你们表演个烤肉。这灵池里面的水不错，全部给我抽干。你们这群败家子儿，这些地砖可都是南
难得的炼器材料，还不快给我抠下来！一众祖巫不好意思的捂了捂脸，这家伙实在太丢人了，以后还是别把他带出来了。一段时间后，整个妖族天庭被搬了个干净，妖族宝库来不及转移，全部成了我的囊中之物。估摸着帝俊和太医快要回来了，我立刻提醒诸位赶紧撤退吧，帝俊和东皇太医快要回来了，到那时我们就被动了。如今得了便宜，咱们该撤退了。帝江点了点头，心中暗叫可惜，只差凌霄宝殿没打下来，抓住伏羲和鲲鹏就能让妖族战力减半。虽然不甘心，帝江还是下了撤退命令。帝俊和东皇太医火急火燎赶回来，发现天庭已面目全非，光秃秃一片，像个刚开发的大型施工现场。东皇太医满脸不可置信，这还是我们的天庭吗？帝俊气急攻心，一口泥血喷涌而出，可恶的巫族，朕与你们势不两立，朕非要将你们碎尸万段不可。鲲鹏见帝俊回来，一直绷着的心弦终于放松，顿时鼻涕一把泪一把。妖皇陛下，你们可算是回来了，那巫族偷袭我等损失惨重，多亏伏羲妖皇带着我等退守凌霄宝殿，否则我妖族儿郎不知道要损失多少。他抬起头，看到满目疮痍的天庭一愣，我不是在天庭吗？这是什么地方？难道天庭也要扩建了？相比妖族的惨淡，巫族快高兴扩建了。相比妖族的惨淡，巫族快高兴疯了。不光打进了妖族老窝，杀了不少高手，妖族宝库更被我一锅端了。那些积累多年的天材地宝和修炼资源，全部便宜了我。巫族各部落已在准备庆功宴，共工畅快无比。哈哈哈，这一仗打得爽，天庭被我们拆得粉碎。那两只杂毛鸟，估计现在要气疯了吧？拆家的时候他比谁都积极，我就乐得跟在后面把拆下来的材料全部收进小世界。巫族不修元神，只需修炼肉体，这些修炼资源用不上，全部便宜了我。吼吼吼！巫族领地中突然传来一阵畅快的吼叫声，把所有人吓了一跳。哪里传来的声音？吓了俺一跳。要是让俺逮到了，非得把他碎尸万段不可。祝融满脸气愤，刚才还在喝酒教训部落里的小崽子，突然被吓到，还以为妖族攻过来了。众人朝声音方向看去，发现竟然是煮酒音的时间之殿，脸色大变。这是二哥那边发出的声音，难道是二哥出事了不成？强梁满脸疑惑，玄冥一巴掌打了上去，现在说这么多干什么？还不快点去看一看！要是二哥真的出什么事情，我饶不了你们！一众祖巫嗖的一声朝时间之殿赶去。时间殿内，煮酒音一会儿哭一会儿笑，祖巫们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不知该怎么办。那个二哥这是怎么了？难道是疯了不成？共工挠了挠头，煮酒音看到兄弟姐妹们都来了，眼圈一红，直接冲过来将众人抱住。诸位兄一红，直接冲过来将众人抱住。诸位兄弟姐妹还在，太好了！祖巫们满头问号，闭个关闭成这样，巫族连元神都没有，根本不怕煞气，入个锤子的魔。帝江拍了拍煮酒音肩膀，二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告诉哥哥，怎么你突然变成这个样子了？煮酒音将我教他修炼时间知道的事说了出来，他回溯时间长河，看到了未来的画面，后土深化轮回，其他祖巫尽皆战死，巫族儿郎死伤殆尽，他在时间长河中毫无反抗余地。回到现实，看到兄弟姐妹才如此失态，听到巫妖大战的结局竟是两败俱伤，祖巫们一个个难以置信，怎么可能？我们乃是盘古父神的后裔，就凭妖族那些师生卵化之辈，怎么可能和我们相提并论？就帝俊和东皇太一那两只杂毛鸟还能打败我们不成？二哥，你不会是被别人给算计了吧？祖巫们七嘴八舌地问道。这时帝江也有些生气了，二弟，难道你不相信我们的实力不成？你所看到的画面只可能是未来的一个走向而已，不一定是真的。更何况我巫族有12都天神煞大阵，只要不是圣人，都不是我们的对手。话音刚落，被另一个声音打断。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听我说，来人正是刚从太阴星回来的后土，他在逼退帝俊和太一后留在太阴星做客，听到巫族传来的动静，便提前告辞赶了回来。天无压制着心中怒意，小妹，二哥胡说，怎么你也帮着二哥？难道连你都觉得我们巫族打不过妖族那群畜生？帝江走过来，小妹，你是李清奎的师傅，应该是知道些什么。后土点了点头，我确实知道一些东西。此次亮劫名为巫妖亮劫，无论是妖族还是我们巫族都是阴劫之祖，只是我们两族在这次大战中损失惨重，濒临灭绝，最后谁也没有成为洪荒霸主。这样的话，盘古父神在洪荒大地中的影响越来越弱，这才符合天道的利益。一众巫族听到后顿时破口大骂，幸亏此处隔绝天机，不然光凭这叫骂声，天道就会降下惩罚。后土看了一眼煮酒音，二哥的实力怎么突破了这么多？我能感受到在二哥身上流转的时间法则之力极为浓郁。煮酒音哈哈大笑，没错，我修炼的是李清奎制定的至高时间什么计划，如今我已经可以感悟时间之力，虽然只是很少的一部分，但是只要给我时间，我就能彻底的掌握时间的力量。这一次所看到的东西也是我在时间长河中截取的片段，当然这只是理论上的结果。天道之下，虽然一切都已注定，但是不管什么都也会留有一线生机。我等若是想要抓住这一线生机，还需要从长计议。祖巫们点了点头，共工一拍脑门，你们说这些东西都是李清奎教给你们的？那家伙实力不怎么样，脑子还真的好使，不如咱们也找他问问，说不定咱们的实力也能提升。到那时我一个人就可以完虐东皇太一和帝俊这两只杂毛鸟。其他祖巫也一脸跃跃欲试。后土有些尴尬，他很想让我帮帮这些兄弟，但总觉得太贪心了。身为我的师傅，这些年从没教过什么，反而成了这么大的恩情，哪还好意思再开口？玄冥看出了后土的难处，诸位兄长，此事我看不可如此。李清奎是看在小妹的面子上，才教了二哥这些东西。听洪荒上的修士说，这叫做因果。但是咱们和李清奎的关系并没有这么好，和他也没有因果。若是就这么去了，恐怕不好。如今我们已经知道了巫妖大战的结局，二哥和小妹的实力也变得这么强大，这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若是拥有了这么强的力量，还没有办法为我巫族找到生机，那真的就是我们自己的问题了。我们哪还有脸面去求一个小辈？祖巫们纷纷点头。帝江拍板决定，既然如此，我们巫族就暂时停止与妖族的争端。当然，要是他们主动挑衅，咱们也不会怕了他们。今天关于李清奎，甚至是关于二哥和小妹的事情，被列为我巫族的最高机密，谁也不能说出去，事关我巫族
族的生死存亡，可千万不能马虎。另外至于我，巫族该将何去何从，这事就由二哥和小妹来安排，你们可有意见？祖巫们摇了摇头。煮酒阴和后土商量着，既然事情是我告诉他们的，必然我知道的更多，不如前去请教。妖族天庭这边损失极为惨重，宝库被抢空，既没有修炼资源笼络修士，重建天庭又是大工程。帝俊看着衰败荒芜的天庭，心里说不出的难受，既没完成天婚，还把老窝整成了这样。东皇太一思考一番，大哥，不如咱们去找道祖去说说情。既然道祖需要我们妖族来稳定星辰运转，肯定要付出一些代价的，我相信道祖肯定会帮我们。帝俊咬了咬牙，二弟说的不错，我等去求一求道祖，相信道祖必然会体恤我等。两人穿越混沌来到紫霄宫外，直接跪下。妖族帝俊太一求见道祖。紫霄宫门大开，童子昊天走出来，看着两位妖皇，心中暗想，能屈能伸，不错，是学习的榜样。两位陛下。是学习的榜样，两位陛下，我家老爷有请。两人跟随昊天入内，红军老祖端坐蒲团之上，身影明灭虚幻，仿佛与天地融合。妖族帝俊、东皇太一拜见老师，老师万安。红军老祖微微睁眼，你二人来我紫霄宫何事？帝俊和东皇太一扑通跪地，嚎啕大哭。老师啊，弟子心里苦啊，弟子一直在为洪荒的稳定而努力，如今建立天庭也为了梳理洪荒的秩序，镇压星空。只是那巫族的家伙实在是太可恨了，竟然趁着我们不在的时候祸乱天庭。如今的天庭什么也不剩下，妖族只剩下一个空壳，还请老师为我们做主。红军老祖脸色一黑，这俩家伙什么时候跟准提接引学的？这么好的开局被他们霍霍了，上次已经出面一次，难道还要出面？帝俊见红军无动于衷，又急忙喊道：老师啊，如今巫族气焰嚣张，我妖族实在是抵挡不住，要是实在抵挡不住，我们也就只能投降。弟子实在是不甘心啊。红军老祖一愣，这不对，帝俊的性格绝不可能投降，大丈夫岂可久居人下？看来是以此威胁，虽然心里气，但不得不答应。如今还没合道，天地间需要巫妖平衡，若被打破就麻烦了。红军一挥手，无数天才地宝出现在他们面前，天旋地转间，两人已回到天庭。天空中传来红军的声音：只此一次，可一不可再。破败的天庭奇迹般恢复，亭台楼阁仙气缭绕，两人一脸惊喜，面向紫霄宫方向拜道：老师恩德，我妖族必然铭记于无内。东皇太一嘴角抽搐，大哥，你说我们这么做是不是有些损害颜面？若是被其他人知道，恐怕对我等不利。帝俊一阵脸红，嗨嗨，二弟你有所不知，天道自然有天道的打算，我们也是为妖族的发展，为了妖族些许的颜面不算什么，你可明白？太一似懂非懂地点了点头，虽然丢面子，但毕竟得了这么多资源，天庭重建不成问题。凌霄宝殿中，妖族高层商议恢复事宜，经此一战，妖族威望大损，还需想办法解决。伏羲略微思考，两位陛下，以微臣来看，天婚还必须要进行，只有天婚确定，我妖族的实力才会更上一层楼，尤其是太阴星君的实力如此强悍，若是能够将他招揽到我妖族，实力定然远超巫族，相信即便是和巫族开战，我们也有一些胜算。帝俊和东皇太一脸色难看，两次去太阴星还嫌被打得不够惨。伏羲，都是你出的好主意，如今已经把望舒娘娘推到了巫族那边，别说成就天婚了，下次巫妖大战，说不定他都可能帮助巫族。伏羲有些委屈，但很快眼珠一转，两位陛下，天地间一阴一阳为之道，正所谓孤阴不生，孤阳不长，我们只是需要太阴星的身份，至于是不是望舒娘娘并不重要。两位陛下可别忘了，除了望舒娘娘之外，那太阴星中还有两位。帝俊和东皇太一眼前一亮，望舒是上古大神，不好算计，但侍女羲和和长息相貌倾国倾城，涉世不深，好忽悠，而且他们与望舒相伴千亿年，情同姐妹，巫妖大战时若遇危险，望舒绝不会袖手旁观，此计甚妙。几人哈哈大笑。伏羲和东皇太一遮掩天机，帝俊出马。太阴星内，望舒还在修炼。自太阴星外一战后，他像打了鸡血一样不停修炼，想一鼓作气将周天星辰全部归纳于自身。天机遮蔽之下，他没有发现外面的情况。这期间，羲和竟然和帝俊有了来往。刚开始因为上次的不愉快还心存芥蒂，但没过多久就被帝俊折服。太阴星上诞生的生物，对太阳星的三族金乌一族有着莫大的吸引。长息知道后有些纠结要不要告诉娘娘，但有羲和求情也只能作罢。帝俊看到长息的倾城之貌也满脸贪婪，只是长息对他不感冒，在太阴星上又不能用强，只好作罢。转眼数万年过去，望舒终于炼化了一半星辰，想着去洪荒游历，便准备找来羲和和长息嘱咐一番。长息恭敬行礼，恭喜娘娘出关，实力再上一层。望舒满脸疑惑，怎么就只有你一个人？本宫怎么没有看到羲和？长息急忙解释，姐姐正在闭关修炼，所以没有出现，还请娘娘恕罪。望舒皱了皱眉，是吗？不对，羲和不在太阴星，他到底去哪了？长息脸色大变，那点障眼法根本瞒不过娘娘，请娘娘恕罪，姐姐只是一时贪玩，用不了多久就会回来了。望舒大手一挥，直接出现在一片星空中，正好撞见搂搂抱抱的羲和与帝俊。望舒脸色铁青，一声冷喝，放肆！羲和，你知道你在干什么吗？羲和吓得花枝乱颤，娘娘，奴婢知错了，但我和帝俊是真心相爱，求娘娘成全。帝俊也点了点头，朕与羲和一见钟情，还请娘娘成全。羲和将会成为我妖族的天后，受众生朝拜。望舒看到帝俊一脸得意，便知道这又是他的算计，顿时恨得咬牙切齿。羲和，你可知这帝俊并非良人，这妖族也绝不是久居之地，你这样将会断送你的未来，你可曾想过？羲和早已坠入爱河，哪里会想这些？娘娘放心，羲和早已坠入爱河，哪里会想这些？娘娘放心，我相信帝俊，他一定会护我周全，还请娘娘成全。无论望舒怎么劝说，羲和始终坚定。望舒无奈叹了口气，缘起缘灭，不过一瞬之间。既然如此，那你便去吧。从今日起，你与我太阴星再无瓜葛。说完，消失于虚空。羲和心中没来由的一阵空虚，仿佛曾经属于自己的什么东西消失不见了。帝俊虽然没能将望舒绑上妖族战车，但能成就天婚娶到如此角色，已算不错。羲和含情脉脉，如今我的依靠的只有你了，可千万不要欺负我。帝俊紧握他的手，仙
仙子放心，朕一定会宣告洪荒，你将是我妖族的天后，地位仅在我之下，朕会让你成为天底下最幸福的女仙。帝俊和西河一同来到天庭，西河实力已达大罗金仙后期，背后还站着望舒，妖族威望隐隐又高了不少。等西河退去，妖族高层开始商议，伏羲如今朕已经娶来望舒，接下来该如何完成天婚？伏羲掐指一算，如今万事俱备，只差一样东西，那就是红绣球。红绣球乃极品先天灵宝，当年红军老祖在分宝崖上交给了女娲。东皇太一一脸激动，那简直太好了，这红绣球乃娲皇之物，娲皇也是我妖族的一份子，当为我妖族出力。众人脸上有些尴尬，女娲虽名义上是妖族皇者，但从来没管过妖族的事，想借红绣球恐怕不易。所有人将目光看向伏羲，西皇，娲皇乃是您的妹妹，你可愿跑一趟？伏羲想了想，确实很久没回不周山了。既然诸位道友信任我，那便由吾前去借红绣球。伏羲飞回不周山，还没进入洞天便大喊：“妹妹，我回来了！”里面一点动静都没有。进入洞天才发现女娲还在修炼。女娲微微睁眼，满脸不高兴：“你还好意思回来？仔细想想，你已经多久没回来？哥啊，这里才是你的道场，可不是天庭。”伏羲急忙哄着：“妹妹啊，我也是为咱们考虑。如今我们都是妖族的妖皇，若是什么事情都不做的话，岂不是被人说闲话？”女娲满脸不屑：“不就是区一个妖皇位置吗？大不了咱们不做了。难道这洪荒中还有不长眼的敢对付我们不成？”伏羲不高兴了：“妹妹，你这话可就不对了。天帝和东皇对我们不错，而且我这么做都是为了我们妖族。等到我们妖族一统洪荒后，哪个敢对我们不尊敬？我知道妹妹身上有鸿蒙子气，未来必然会成为圣人。但是天底下拥有鸿蒙子气的可不止妹妹你一个。若是没有妖族天庭这样的势力支撑着，我担心妹妹每吃亏。”女娲许多话说不出口。自从诞生以来，伏羲任何事都在为她考虑。当年紫霄宫听到前面6个蒲团一看便知不凡，伏羲本有机会坐上去，却毫不犹豫让给了他。哥哥呀，妹妹知道，哥哥你是为妹妹好，可是这妖族绝不是长久之计，天道之下也不可能让妖族长久。伏羲哈哈大笑：“妹妹你这可就不对了。虽然这段时间妖族有些损失，但是并没有动到根基。如今整个洪荒大地中，大部分的种族都是以妖族马首是瞻，我妖族如今还是名副其实的洪荒第一大族，又怎么可能不长久？那哥哥你怎么不说还有巫族呢？”伏羲有些不耐烦：“一群不修元神、不明天时的莽夫，这样的人又怎么能长久？更何况他们一个个的都是战斗疯子，将整个洪荒大地变得乌烟瘴气。也亏着他们有开天功德在身，不过再多的功德也经不起他们这么折腾。等到功德用尽之时，便是他们灭亡之时。”女娲看到伏羲自信满满，有些不忍打击，但一想到巫妖大战中伏羲生死道消，还是忍不住了。她伸手遮蔽天机，将在巫族的经历全部告诉了伏羲。伏羲听完一愣，思考片刻后语重心长地说：“妹妹啊，你实在是太单纯了，那些巫族人怎么可以相信呢？再说了，妹妹你可曾见过有谁修炼天赋如此之好，能够跨越这么多的境界？以我看呀，说不定这就是巫族人弄出来的障眼法，好哄骗妹妹。而且那人所说的天道的算计又怎么可能是真的？尤其是道祖他老人家传我们修炼之法，又送了我们如此多的法宝，我们又怎么可以怀疑他呢？”女娲气急，无论怎么说伏羲就是不信。大哥，我们自诞生到现在，经历了这么长的时间，难道妹妹还是非不分吗？巫妖大战没有你想的这么简单，哥哥还是放手吧，不然等到大劫来临，即便是本宫，恐怕也不能护你周全。伏羲冷哼一声：“妹妹啊，你实在是被他们骗得太惨了。这些家伙不敢明面上和我们妖族对抗，竟然是这些鬼把戏，真是可恶。妹妹你放心，你不是说是后土的那个小徒弟，那个叫李青葵的家伙说的吗？我现在就去巫族把他给抓回来，让他亲口把真相告诉你，一切就真相大白。”说完，嗖的一声离开洞府，朝巫族领地飞去。女娲大急：“那里是巫族地盘，伏羲这么冒失闯进去，被祖巫抓住了，恐怕直接生死道消。”他跺了跺脚追了上去。不周山下，巫族后土部落，伏羲气势汹汹冲了进来，夸父和后羿脸色大变。伏羲竟然一个人来巫族送人头的，不管怎么样，一定先阻止他。两人拦在伏羲面前：“伏羲，你来我巫族干什么？莫非你要再挑起战争？就凭你一个人，狂妄！”伏羲满脸愤怒：“你们巫族真是卑鄙，竟然耍阴谋诡计，诓骗我妹妹！识相的就将那人交出来，与我当面对质，否则休怪我伏羲不客气。”夸父脾气也上来了，简直可笑！区一个妖族，想要灭你们不费吹灰之力，何必要用计谋？就凭你们也配？就是要打就打，何必找如此多借口？伏羲再也忍不了，想着当时在天庭被祖巫联合压着打，如今这些小辈都敢嘲讽，尔等休要废话，看来非得做过一场不可。伏羲拿出伏羲琴，声波如利刃般攻向两人。夸父和后羿以大罗金仙之境依靠强悍巫族肉身抵挡，交手几回合后不敌倒退。伏羲暗自惊叹，这两人以大罗金仙境界竟能挡住几次进攻，巫族肉身果然可怕。天空中传来怒斥：“放肆！不惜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来我巫族撒野，莫非是欺负我巫族无人不成？”祝融和共工摩拳擦掌，一副要教训伏羲的样子。很快其他祖巫也赶来，每个人看伏羲的眼神都面含不善。帝江满脸不善：“伏羲，此地不是战场，为何来我巫族闹事？若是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今日你就留下来吧。”伏羲冷哼一声：“本座还以为你们巫族坦坦荡荡，想不到竟然也是这种喜欢用阴谋诡计的小人。巫妖两族的大战自当光明正大，你们倒好，竟然哄骗我妹妹，这样的行径简直可耻。”祖巫们互看一眼，满头问号：“伏羲，你是不是脑子坏了？你妹妹乃是道祖钦点的成圣之人，我们又怎么可能哄骗她？”伏羲见他们不承认，怒意更盛：“好啊，事到如今，你竟然还不承认？那你告诉我，我妹妹好好的为何回去之后就劝本座退出妖族？本座已经打听了，我妹妹除了来你们巫族，没有去过其他地方，你们还有什么可狡辩的吗？”帝江听完懵了，他们和女娲根本没什么交集，更何况巫族人有这个本事算计。既然伏羲道友口口声声说有人算计你妹妹，不知你是否知道这人是谁？看来你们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本座早已经查明，此人名叫李青葵。若非此人胡说八道，我妹妹又怎可能让我退出妖族？你们要是识相就赶紧
将这人给本座交出来，不然就别怪本座不客气。祖屋们听到我的名字，顿时信了7、8分。若是其他巫族人，打死他们也不信。但我这小子确实知道太多事情，更重要的是我对巫族太过重要，无论如何不可能交出去。伏羲，此人对我们巫族而言关系重大，无论如何也不可能交给你的。明明就是你们妖族没本事，连你妹妹都看出来了，你们妖族不会长远。你丫还是老实听你妹妹的话吧。后土对此事一清二楚，一定是女娲回去后告诉了伏羲。伏羲不信正如日中天的妖族会惨败，觉得有人哄骗了女娲，才大老远跑来。伏羲道友，在下后土。前段时间女娲确实来本宫这里做客，你说的李青葵便是我的徒弟，我徒弟所说的事情全部都是真的，没有半句假话，所以哄骗你妹妹的事情也无从谈起。伏羲正准备争辩，天空中传来一道清脆的声音，大哥，你来这干什么？还不赶紧回去！女娲一直跟在后面，听到了全部对话，她心中极为担心。我知道这么多事情，必然不是普通人，我教授的造化之道完全可以直达混元大罗金仙，这是连红军老祖都没有的本事。若是哥哥得罪了我，以后想让我帮忙都不可能了。大哥，你千万不要再胡言乱语了。李青葵道友其实力之强悍，不是你我能够想象的，千万不要得罪了他。伏羲哈哈大笑，妹妹，你果然是上了他们的当了。这李青葵是后土的徒弟，能有多大的本事？估计现在一身实力都没有到达金仙吧。就这样的人，怎么可能知道这么多事情？我在盘古殿中修炼，外面的一切尽在掌控。本想着这事和自己没关系，安心吃瓜便好，万万没想到伏羲竟然是来找我的，以为我哄骗了女娲来算账，这么大一口锅直接甩过来，可有得背了。听到伏羲质疑我的实力，我噌的一声从盘古殿出来，这位就是伏羲道友吧？听说你怀疑我的实力，速度极快，来到伏羲面前时，他竟然没反应过来。女娲急忙说道：“李青葵道友，这件事情是我哥哥的不是，还请您千万不要计较。”伏羲看到女娲对我如此客气，心中无名火起，自己养大的小白菜被猪拱了的感觉。女娲平时对他都没这么客气，你就是李青葵吧？就是你哄骗我妹妹，让我退出妖族，身为一个后辈，竟然如此算计一个前辈，今天本座非得好好教训教训你不可。说完正要出手，后土直接挡在我面前，道友此举可是过分，了。无论李青葵怎么样，毕竟是本宫的徒弟，本宫的徒弟还轮不到别人来教训。我一阵感动，师尊不用着急，伏羲的实力我还没看在眼里。后土脸色大变，气急道：“李青葵不可放肆，伏羲乃是妖族4大妖皇之一，实力已经到达准圣后期，深不可测。不要以为有了点修为就可以沾沾自喜。”我摆了摆手，师尊，我说的是实话，以我看伏羲的实力也就那样，虽然我不一定能够打败他，但他也休想落得什么便宜。伏羲脸色越来越阴沉，好小子，年纪不大，口气挺大。行，今天我就好好教训教训你。我示意师尊放心。后土明白我从来不做没准备的事，只能让到一旁。那既然如此，你自己小心。这场大战没有刻意隐藏，洪荒中一众大能都已看到，除了巫族中的一些人，根本没人知道我的来历。这小子是谁啊？年龄不大，竟然口出狂言。伏羲乃妖族4大妖皇之一，实力深不可测。就是洪荒中一众前辈都不敢说能胜过伏羲。太阳星上，帝俊和东皇太一听到我的话，满脸愤怒。这小子竟然敢看不起我妖族，简直欺人太甚。大哥，不如我带兵马将这人抓来，好给我天庭立威。帝俊冷哼一声，不必，区区一个蝼蚁，本帝还没有放在眼里。还没有修炼多长时间的小子，不知道外面的天有多大。这一次就让伏羲好好的教训他一番，若是可以，直接将他杀了也无不可。我打了个哈欠，一脸散漫，我说：“伏羲是吧？要打就抓紧的打完。”我好回去睡觉。洪荒众人倒吸一口凉气，这家伙死到临头了，怎么还这么狂？难道已经打算破罐子破摔了？后土面露紧张，本来只是普通比试点到为止，可我这么一来，彻底惹怒了伏羲，之后就没这么好说话了。他紧盯战场，随时准备出手。女娲脸色也有些不愉，不管怎么说，伏羲是他大哥，一直照顾有加。本来觉得打一场让伏羲顺了气，自己再去道个歉就完事了，想不到竟然整了这么一出。伏羲脸黑的能滴水。好啊，既然你非要找死，那么就怪不得本座了。伏羲运转修为，阴阳2气齐聚，一道精纯的力量朝我打来。我明白，虽然会的大道神通很多，但众目睽睽之下不能随便用，被天道发现就麻烦了。我伸出手指在虚空中写写画画，无数天地符箓凝聚，面前出现一个阵法。伏羲的攻击轰到阵法上，纹丝不动，仿佛石沉大海。洪荒众生满头问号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伏羲的攻击就这，一定是伏羲不想在不周山上与巫族撕破脸，所以偷偷放了水。伏羲满头大汗，他心里清楚自己丝毫没有放水，刚才凝结了4成力量，竟然纹丝不动。即便是洪荒中阵法一道最强的通天教主，也不过如此吧。昆仑山上三清皱了皱眉，元始天尊冷哼一声，这小子没有多大本事，只不过是借助了后土的威名。通天教主则满脸谨慎，他从我的手段中感受到了一股阵法的力量，和当初他感受到的一模一样。后土对阵法一道并无高深造诣，要说我的阵法是他教的，他绝不相信。一个想法在通天脑海中浮现，我真正的师傅另有其人，必然是天地间少有的大神通者。伏羲思考着如何收场，既然洪荒众人都以为自己留了手，不如就默认了吧，全当吃个哑巴亏。正准备收手时，天空中乌云密布，无数强悍气息从天而降。帝俊、东皇太一、鲲鹏等妖族高手来了，他们以为伏羲寡不敌众，准备来撑场。伏羲妖皇莫怕，此事乃你们2人的恩怨，外人不得插手。若是有人敢插手，那便是我妖族的敌人。帝俊挑衅地看了一眼帝江，帝江满不在乎，我对巫族至关重要，无论如何都要保住，即便再次与妖族撕破脸也在所不惜。而且这次是妖族主动来攻，告到道祖那也有话说。伏羲心中满是愁苦，本想借坡下驴，没想到帝俊这时候带兵来了，这么多人看着，自己若没动静更加麻烦。可我那诡异的阵法他确实没辙，只能打碎牙往肚子里吞，施展全身法术，动用9成力量轰了过来。我心中震惊，这股力量竟然带着一股阴阳之力，虽然微乎其微，
但在天道压制之下能感受到阴阳大道。伏羲天赋可见一斑，我拼命添加符箓，大阵运行越来越快。女娲略微感受了一下，心中大惊，尤其是我对阵法一道的理解，恐怕无人能出其右。看来大哥这次非得吃亏不可。算了，就让他吃个亏，省得以为妖族天下无敌，连自己妹妹的话都不信，是该教训一番。伏羲9成力量落在阵法上，引起极大震动，一些修为弱小的人直接被弹飞。这时我的修为终于落入洪荒众人眼中。什么？这人竟然有准圣的修为？他不是后土的徒弟吗？这怎么可能？虽然洪荒中准圣不少，但大多得益于红军老祖讲道。这李青葵竟然单靠自己修炼成就准圣，众人心中了然，怪不得伏羲圣。众人心中了然，怪不得伏羲刚才那副模样，原来真不是放水。准圣修为加逆天阵法，抵挡准圣后期的伏羲确实有可能。不过所有人都以为这阵法是事先准备好的阵法卷轴，绝不可能是我自己布置的。元始天尊满脸酸味，好小子，怪不得能说出如此狂妄的话，原来身上拥有这等强悍的阵法卷轴。只是可惜啊，这样的阵法卷轴本来是给他保命的，却让他用来斗勇斗狠，简直是浪费啊！帝俊勃然大怒，你们巫族简直欺人太甚，自己的徒弟没本事，竟然给他准备这样逆天的阵法。在帝俊看来，我的一切都是巫族安排好的，为了进一步打击妖族威严，堂堂妖皇连一个后辈的防御都没打破，足以让洪荒众生耻笑。祝融冷哼一声，真是一群白痴，以为这些手段都是我们准备的不成？我们巫族哪有人会这样的阵法手段？你们这些家伙就是想得多。煮酒饮冷喝一声，闭嘴，少说话！我拥有这么逆天的手段，若是祖屋给的，便没人多说什么。可祝融这话一挑明，洪荒大能必然会有其他想法，不知要给我带来多少麻烦。祝融意识到失言，低头不语。洪荒众人皆是一愣。对啊，12祖屋没有一个主修阵法的，如今洪荒阵法研究最深的是通天教主，难不成我的阵法卷轴是通天给的？昆仑山上老子和元始天尊将目光看向通天，通天摇了摇头，不是我，这个叫李青葵的我从来没有见过，更何况他那阵法修为恐怕要比我高明得多，估计是洪荒中不世出的大神通者。老子和元始天尊脸色各异，果然洪荒没有他们想象的简单，还有隐藏的大神通者。看来成圣的步伐要加快了。紫霄宫中，红军老祖感受到这股正道法则之力，眼中充满不可置信。他从上面感受到了大道气息，有天道压制，洪荒中怎么可能有人感受到大道法则？掐指一算，竟算不出来历。红军心中郁闷，罢了，圣人之下皆为蝼蚁。等我合道之后，彻底掌握了洪荒的权柄，这洪荒中便不会有任何的事情能超出我的控制。只可惜本道祖正处于合道的关键时期，没有办法亲自探查洪荒中发生了什么，不然非得亲自去看一看不可。想到这里，红军祭出造化玉蝶继续修炼。不周山上，巫妖对立，帝俊和东皇太一看着我面露凶狠。巫族12祖巫已够难缠，如今又多了一尊准圣，巫族力量将更加强大。帝俊心想着要不要现在集合力量偷袭，将我扼杀在萌芽中。后土仿佛猜到他的想法，直接站在我面前。其他祖巫也自觉站了过来。伏羲，本来就是你无事找事，如因果已毕，莫非你还要纠缠不清不可？伏羲面色纠结，打也打不过，但是关妹妹不得不慎重。后土道友，并非本座有意纠缠，实在是此事关乎我妹妹，本座不得不重视。道友口口声声说李青葵不曾欺骗你妹妹，可是如今巫妖大战在即，要有作为巫族祖巫，恐怕很难让本座相信你的一面之词。伏羲语气变得温和，但显然不想就此结果。后土既恼怒又高兴，恼怒伏羲死脑筋针对我，高兴女娲确实有个好大哥，和他那些兄长一样满是关怀。只不过伏羲心思细腻，自己那群哥哥都是大老粗，遇事就用拳头解决。想到这里，后土一脸不爽地看了帝江等人一眼，帝江等人满脸尴尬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难道谁又招惹了小妹不成？简直是活得不耐烦了。要是让我们找到，非得把他揍一顿不可。不对，还得叫上兄弟姐妹们一起把他揍一顿。没错，就这样。若是后土道友不能证明，那再加上本宫如何？天空中无数星辰之力汇聚，星辰之中显现出人影，正是望舒娘娘。她从太阴星回来后，本想找后土，却发现了属于自己的机缘，耽搁了些时候，直到看到伏羲为难我才过来。伏羲看到来人是望舒，心中一愣。望舒对后土和女娲笑了笑。当时女娲妹妹来后土妹妹到场时，本宫也在。李青葵道友并没有欺骗女娲道友，莫非伏羲道友连我的话都不相信？伏羲心中疑惑，若仅仅只是后土，打死他也不信，但再加上望舒，可信度便高了不少。女娲一脸歉意，两位姐姐实在抱歉，我这大哥思虑不周，给诸位添麻烦了，本宫给诸位道歉。后土和望舒笑了笑，妹妹勿要多礼，你我相交甚欢，无需如此。说起来还要恭喜妹妹有这样一个好大哥。伏羲有些不好意思了，只见他恶狠狠地看着我，虽说自己做的不对，但我丝毫没给他留脸面，尤其是看我伶牙俐齿的样子，生怕女娲太单纯被骗了。你小子倒是有些本事，但是我警告你离我妹妹远一些，否则就别怪我不客气。说完嗖的一声飞了出去，只剩下妖族众人大眼瞪小眼，大张旗鼓来到不周山，结果就当了个看客。女娲满脸歉意给我行了个礼，道友，我大哥就是个急脾气，只是太过于在乎我了，本宫在这里给道友赔个不是。我摆了摆手，女娲娘娘莫要放在心上。我摆了摆手，女娲娘娘莫要放在心上，不过是兴许小事罢了。正好我也有些事情需要和女娲娘娘商量。后土在一旁说道，既然如此，此地不是说话的地方，不如跟我一起回后土殿吧。众人来到后土殿，不知李青葵道友需要问什么，本宫定然全力解答。不知道女娲娘娘有多久没有见到红军老祖了？女娲略微思考，已经很久了，自从上次巫妖大战之后就少有联系。之前我曾拜访过老师，但是老师并没有见，只是让昊天传了消息。我一副了然的模样，果然是如此，看来我猜的没错。后土一脸幽怨，青葵啊，这里又没有外人，到底什么事情给我们直接说吧，可别再打什么哑谜了。自从他们选择了我的修炼方法，便等于站在同一阵线，他们修炼的全是大道，天道不会允许洪荒众生修炼大道，被发现便是生死道消，因此大家都是一条绳上的蚂蚱。我一直怀疑红军老祖
祖这段时间之所以没有大的行动，是因为他自己现在完全抽不开身。大道50，天眼49，顿7，天道的运行并不完善，因此必须要有一大神通之身和大道。而红军作为洪荒中第一个成圣之人，红军便是合道之人。等到红军身合天道之后，天道为红军，红军不为天道，到那时他才算是彻底的掌握了天道的权柄。女娲皱眉，老师身和天道和我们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叹了口气，这一次我在洪荒众生灵面前出现，尤其是所使用的阵法当中，包含着一丝大道之力。如果红军老祖可以任意行动的话，必然不会放弃这个前来查探洪荒的机会。毕竟与他们之前所安排的路线相比，我的出现完全相当于是一个艺术。可是最终红军老祖也没有出现，只能说明他现在被其他的事情缠着，没有办法亲自到达洪荒，所以他现在应该处于河道的关键时刻。后土恍然大悟，怪不得以你这么狗的性格，怎么可能主动挑衅伏羲？原来是想通过这个机会试探一下红军老祖的反应。女娲眼前一亮，那你的意思是我这个时候就可以成圣了？我摇了摇头，你现在的造化之道研究的怎么样了？毕竟机会就只有这一次。女娲笑着昂起粉白的脖颈，像是在邀功。我已经造化了数千方世界，虽然那里面的人族还很弱小，但是胜在数量多，如今已经成为他们所在世界里最强大的力量。不得不说，这人族虽然看起来很弱小，但是却出奇的坚韧，硬是靠他们自己的努力成为他们所在世界的第一大族系。女娲暗自惊叹人族的发展潜力。洪荒中人族成为天地主角，虽有天道和圣人操控，但也有他们自强不息的本事在。既然天道没有办法插手，倒不如趁此机会造化出人族，这样之后的谋划就会方便很多。但是切记一定不要融合洪门子气成为天道圣人，否则你的修为只能止步于混元大罗金仙，而利用人族的信仰修炼造化之道才是正途。女娲点头，商量妥当后便离开巫族。当女娲出现在洪荒大地时，很快引起一众大能注意。她左手三光神水，右手九天息壤，竟然在洪荒中捏起了泥人。这女娲究竟在干什么？好像是在捏泥人，用三光神水和九天息壤来捏泥人，这也太奢侈了吧？谁有这样的家底儿造啊？天庭上伏羲看到这一幕，张二和尚摸不着头脑，鲲鹏一脸疑惑，伏羲妖皇，你知道女娲道友在干什么吗？要是他手里面的三光神水和九天息壤太多了，可以给我说一声，我来帮他用，不至于这么浪费吧？伏羲满脸黑线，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这妹妹一定又是受了那个叫李金奎的家伙的欺骗，这家伙总是和他过不去，要不是打不过他，非得要把他揍一顿不可。盘古殿中，我突然打了个喷嚏，心中疑惑，都已经是准圣了，还能感冒不成？紫霄宫中，红军老祖看到女娲的举动，皱了皱眉。身为天道代言人，他自然明白女娲想干什么。难道女娲现在已经开始准备造人了？可是和我计划的时间还差好几个元会，怎么又出现了变数？红军郁闷的牙痒痒，偏偏河道关键时刻没法阻止，只能等造人结束后再叫女娲来问问。天道之下，大事不变，小事可改，有些许变动倒也不算什么。昆仑山上，通天满脸疑惑，诸位兄长，你们可知女娲师妹究竟在干什么？老子摇了摇头，本座也不知道女娲究竟想要干啥，但是女娲师妹和我等一样都是天定的成圣之人，说不定她这么做和她成圣有关。元始和通天满脸不可思议，他们可是女娲的师兄，又是盘古元神化身，盘古正宗，怎么可能在女娲之后成圣？元始天尊脸色更加难看，成圣哪是这么容易的事情？师妹虽然天赋异禀，但也绝无可能这么快成圣。